主持一下？主持一下、哦，就是简单介绍书店啊，是就这位吧，第一次来的这位同学，我们就简单介绍。那我们这边是东南亚主题书店哦，就顾名思义，我们店里面发生的任何事情，跟店里面的任何东西都跟东南亚有关，怎么这样讲？但是有时候就我老板会把东南亚三个字给扩大定义，就是他觉得凡事，他觉得台湾这块这个社会里面应该被注意到但是没有被注意的事情，他都觉得这个就我们通包下来，所以这一场就大概是这么来。然后另外一个原因是今天的这个主讲人呢跟我老板他是同学，所以当他知道哎、我当年的同学现在在做这个该怎么说既是汉俗还是非常有意思的事情，在做一个这么 有意思的事情的哎，那一定要找他来讲一下，当然是讲。我们接下来时间是交给今天主讲。好，谢谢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讲人，然后我的网络上的昵称是叫 Lady from Spice， 那本名叫徐亚红。对，然后其实很多人会问我为什么会叫 Lady from Spice， 那是因为我以前开的是咖喱店，对，所以当我咖喱店结束之后，我就想说，那我在网络上需要一个新的名字，因为以前在网络上是叫脚踏车厨娘，就我的咖喱店是叫脚踏车厨娘。对，然后今天也很高兴能够来到灿烂时光，那真的是不小心就被张震给抓来。其实是七月底的时候，我们来看我们另外一个大学同学刘吉雄，对，他在拍那个越南难民的纪录片，然后我刚刚来参加，所以跟张震聊一聊，我说啊，这几年这三年在帮妈妈做回收，然后大概就跟他讲一些哎有趣的事情，然后他就哎那你就来我们这边做一场吧，然后其实我自己也就本来以为他只是说说而已，然后我离开之后他就开始给我那个档期，然后哎哪个时间可以，就非常有效率，所以我就想说好吧，那就先答应。对，可是其实自己会有点惶恐，就是说今天自己在做回收，或者私底下跟朋友聊一下，和到一个比较一个这样一个公开场合，我要怎么去跟人家讲，就是我在做的事情，然后包括跟我一起在做这些事情的这些人他们的故事，对，那我有资格去说他们吗？对，所以我其实自己会有一点紧张，然后大概是到八月中的时候，我还在想说，哎，我要不要跟张震说？先取消好了或延期，对，可能等我准备好了再说。对，那时候曾经有想说那就先取消，因为真的会不知道，就会自己就我觉得有点压力。然后可是一直到上上礼拜天我跟哥哥去打扫那个楼梯，打扫完之后我们就在路口突然这个年轻人穿着西装，对，拿着公事包就跑来跟我们讲话，对，然后就问我说哎，我们做这一行做多久了，对，然后，工作的状况或是待遇如何怎么样？对，然后我有点吓一跳，因为第一次有人这样跑来问我，在路边问我这个问题。然后原来是他的姐姐就是是一个算是单亲妈妈，然后有两个小孩。对，然后像是在就说他姐姐希望能够了解一下这个我们相关的这个领域的一个内容。对，然后就聊一聊之后，所以我就跟他说，哎，那你9月9号有机会的话，就来听我们讲。对对对，然后对，那所以也其实这次会开直播基本上也是希望是为了他姐姐，所以我不知道说姐姐有没有在那个直播有没有在看我们的直播，对对，等一下如果有问题的话也可以透过留言可以问问题吗？可以，对对对对对，就是说希望说那个可以也可以知道说哎是哪些人对这个题目对回收有兴趣，然后他们会想知道哪个方面的问题，这个我也蛮想了解的。好，那所以就会有，所以为什么今天我在这边，然后所以很高兴现场有一些 ，sorry， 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位现场有一位外国朋友，对，可是我没有办法用英文讲，不过没关系，等一下会放一下，会放一点点照片 ，later I will show some picture，OK，、okay. 好，那我想说就一开始就是大概先从，就说大家印象中在做回收的可能大概就是比较是可能是六七十岁的老先生老太太，对对，那所以基本上我已经40几岁了，以我的年纪在回收业我算是妹妹，对对，所以这个可能为什么哎我可以哎还觉得待在这个行业我觉得还不错就对了，
对，然后给，然后我们来，我想说简单的做一下，我简单的，哎，可以吗？对，然后就是我的，其实就是我在做回收之前，我开咖喱店嘛，那跟咖喱店同时在进行的这十几年，我在参与的是一个帐篷剧，对对，然后我觉得说，就说简单的提一下这个帐篷剧，因为我已经参加了17年，对，这个在通常就我们就一群的志愿者，然后我们会在一个地方一起搭一个帐篷，这样可以吗？全一个大一点，哪一个？右下角，这个吗？对的。这样子啊，可能这个因为这个从网络上抓下来的，对，所以会比较不清楚，对不对？然后我们会找一块空地搭一个帐篷，然后大家旁边可能会有厨房，大家就是一起搭舞台做服装，然后就是轮流煮饭，对，然后就是所有的，就是说我们的分工的方式不是说啊我演员我就只管排练，不是，而是说所有的每一个部分的工作，大家都是要一起去参与。对，然后对于这样的帐篷，我自己就是它其实深深的吸引我，对，我会觉得，所以其实对我来说一直在想的问题是，哎，我怎么一边做帐篷，然后一边工作，然后我怎样可以找到一个平衡点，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因为我们知道大，哎，这样下一张好，可以，这样可以吗？啊，这是我搭帐篷，这个是12年前，这是我很喜欢爬高哈，对对对，12年前的照片，好。然后，所以在那个时候，大概我有个机会，我刚好可以就是有机会学到一个私立 Sri Lanka Curry， 所以我就去路边，对，去路边就是去卖那个便当盒，对不对？餐盒，对，因为那时候是想开店，可是我不可能一开始就开店，对不对？那我因为那时候会觉得，哎，今天如果我有一家店，那我是不是可以同时就是兼顾帐篷？就是我就是我自己是老板嘛。其实那时候就真的想得很天真，然后反正帐篷要演出，我就是去演，然后。就是去演，然后帐篷演完了，我就是用一台小小的脚踏车，就一次去卖15个。然后那时候刚好是部落格出来的时候，所以我的那时候的咖喱便当就是透过部落格，然后客人跟我订便当，然后我也就用这样的方式来卖我的便当就对了，对对。然后在卖便当的同时，就一起做这个做帐篷，对对，就大概每一两年都会有一次帐篷。对，然后大概就2006年我开了咖喱店，然后一直到2011年，所以大概是有一个5年多的时间，对对。然后自己会觉得，哎，有机会在就是一边做帐篷一边开咖喱店也蛮好的，可是实际上会维持得很辛苦，因为你店2个礼拜不开，你还是要付房租，对。然后就在这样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大概我就是持续了5年多之后，后来我觉得大概差不多是一个时间点应该要结束了。对，所以我就把我的咖喱店结束掉了，对，然后这个就是也是咖喱店期间，就是我们都会自己一起，就大家一起搬东西，对。所以我就在想，可能是因为我自己的身体习惯了这个帐篷的工作，所以其实回收的工作对我来说并没有太大的困难，就对了。对，因为今天如果是一个习惯坐办公室的人，他可能哦38度，大概5分钟就晕倒了，对对对，哦，然后这是我咖喱店，我要讲一下哈，这是我咖喱店，因为那时候要结束营业，所以我就把所有东西就做拍卖会，对，因为我也带不走，没有仓库啊，所以这些东西我不可能带回家，所以我们就是办这个拍卖会的方式，就是虽然二手市场，然后就大家尽量，那我的客人其实他们对我很好，他们就是来买我的书，买我的碗盘，然后问多少钱，我说你包一个红包给我就好，对，因为我也不知道怎么开价。对，然后有客人就是3本书就包个2000块的红包，然后就说是祝我要去参加，我那时候刚好这边一结束我就要去日本了，那时候2011年刚好是那个3.11大地震嘛，然后因为我们认识的日本的剧团要去那个石卷的地方做帐篷，对，所以咖喱店结束，这个是我们把厨房拆掉之后，那因为要房子房店面就要还给房东了，对对对，讲快一点好了，对对，然后这个就是我到石卷去，到阿尤卡瓦在碾川就对了，对对对对，然后对回来之后就怎么办呢？我还是要生存啊，对不对？对，那其实，在同时就说我另外有一份兼差的工作是已经做很久的，就是在 pub 工作就对了，对，然后可是那个收入就说他，我还是希望说我可以试试看其他的，对，然后那时候刚好宜兰在朋友有民宿，所以就去帮他打扫，就大概每个礼拜去一次。对，那我觉得这个工作跟我后来现在做回收也有关，对对，那等一下也会讲到我们那个回收的工作内容。
那同期我们有帐篷的一个工作坊，然后大概是到2014年吧，这个时候开始来帮妈妈。然后我觉得那时候因为自己的劳动的，因为跟咖喱店的方式不太一样，以前在咖喱店可能就是我早上10点多去，然后可是我下午可能可以休息，如果没有客人，那我用咖喱也做的差不多，我就还可以看书，而且基本上它是在室内。对对对，那可是所以刚开始做回收的时候，我并没有办法做很长的时间，我可能就是先帮忙做分类，然后后来因为那时候刚好就是说刚好因为爸爸的眼睛也看不到，需要有人可以帮忙开车，所以那时候我就去学那个驾照。我本来是不会开车，可是像就是大概就是每天我就跟我哥就轮流开着这一台去回收厂。对，这我跟我觉得都是一步一步来的。嗯，对，然后我觉得就在这过程中开始会，我觉得并不是说我觉得我要做什么，是在这过程中我开始会觉得哪些东西是有趣，像我会收到这个打字机，好，这第一台，然后对对，在这过程中就开始嘛，像这个杯子啊，它本来是被放在一个纸盒里面，都是灰尘，非常的脏的，对对对对对。然后刚好那天我有我的韩国朋友，他们隔天就要回去韩国了，那我知道他们有开咖，他们有个咖啡店，所以我就硬着头皮，我就来不及，我连整理都来不及，我就直接就送给他们就对了。可是他们很喜欢，因为他们觉得很可爱，所以回去之后就拍了这张照片寄回来给我，就 po 给我看就对了。就是说，那可是你看一组那么好好的，那么好好的，我有个朋友来了，秋秋，你从台中来吗？啊，谢谢，啊，谢，我们刚开始而已，对，然后对对，然后所以就是类似这样，就是我觉得回收的工作对我来说最有趣，就是这个物它怎么流，它其实它会建立起一些关系，所以就我觉得通过我这个原本要被丢掉的这个可爱的茶具组，然后像被放在首尔的一家，其实他们也是做跟做运动有关的，比较是做那个就是有点残障人士的人权的一个咖啡厅，对，所以我会觉得我觉得现在就有一种很。一个很奇妙的意义，对了，对对对，就我就其实我自己是像做了回收3年多，我觉得就是这样的一个连结是很吸引我的，然后这是刚开始去，这大概是我刚拿到驾照的时候，那时候真的就是硬着头皮就开了，对，那这是第二台打字机，好，然后这两台打字机在我家放了1年多之后，等一下我会跟你们讲这两台打字机去哪里了，好，对，然后。那当那时候你们知道有一个咖啡厅是半路咖啡，知道吗？好，半路咖啡，因为他们的店长是我们，也是我们海皮子的成员，那我们是好朋友，所以那时候我大概每个礼拜一两个礼拜会去他们那边摘一些回收物，就摘回家，因为我刚好我上班的 pub 就在附近嘛，所以那时候工作状况可能就是白天帮妈妈，然后晚上就去 pub， 如果我有去 pub 的话，下班我就去他们那边再拿一些这个回收物，然后带回家。这条那个弹性绳索有没有看到？那个是我以前我咖喱就脚踏车咖喱路边卖便当的绳索，就是这条绳索历史悠久。对对对对，对。然后这是然后同期我还有时间，这个是去日本的帐篷帮忙。对对，我觉得就对我在做什么事情，我都会一直在想，我做这个我有没有办法同时兼顾帐篷？对对，我觉得就是说他，那也因为这样子让我可以继续做下去。如果因为这份工作让我像我 pub 的工作，我可以做那么久，就是因为它有弹性。就是我需要去日本一个月的时候，我可以请跟我的同事他们，请他们帮忙代班或干嘛，对对对，然后像我身上这件皮袄，如果大家有看，我有po在我们这个活动的网页上。对，因为这件皮袄其实就是在回收工作的时候捡到的。那基本上它是一个三零年代的一个皮袄，那其实通过这件皮袄，它也改变我很多。对，那所以因为了这件，也可以说几乎是因为这件皮袄，所以后来我开始参加了北京的帐篷。对对，就这两年开始参加了北京的帐篷，就可能一演完，刚那个是北京的帐篷，一演完回来就是工作，所以我的生活大概就是回收和帐篷这样子两边跑来跑去。那这是我们海皮子的帐篷，去年的。那同样的一件皮袄，因为我们导演知道说这件皮袄对我的意义还蛮大的。然后这关于皮袄的部分，等一下后面我会讲到物的部分的时候，我可以跟大家聊一下。好，对对对。啊，不好意思，选了一张我妈妈的照片。好，对对对，因为等一下可能会讲比较多是我妈妈，那这应该是去年的，大概是她70几岁，72、73岁的照片就对了。对对，
可是很多人都说他看不出来，对啊，嗯。然后这个是因为我就对这种东西会特别感兴趣，其实这是在北京的三轮车，可是就是会，因为我每次去回收厂看到很多人都是用这种三轮车或是铁牛车，他们来运载他们的回收物到回收厂去，嗯。好，那这是我参加流火的车，就是也是北京的帐篷。那当然，每次都是一回来就是要回来工作，然后就是陪我妈妈去办事情。然后这是我们下雨天的时候的装扮，对对。然后嗯，因为像我在这个活动的介绍写的比较多是高温的状况嘛，可是其实下雨天也很惨，很辛苦。像昨天下午，我们那边是下大雨，松山那边下大雨，大概衣服就是一回就是一出去就是湿掉。那因为我们也不能穿雨衣，穿雨衣很闷。对，那为什么穿雨衣会很闷？等一下会跟大家讲。讲一下我们工作的流程，你们就知道为什么要穿这个会比较好一点。好，然后对，然后这个就是就这两年其实很容易动不动就是收到一堆旧书，然后就是特别是那种五六零年代的。然后其实这些旧书为什么会出现，其实通常是家里的长辈过世，对，那就是说其实那家里的空间也没有额外的空间可以收藏这些，就是不是说只有一次，而是非常多次，对。然后这本书我等一下也会讲，这本讲跟文革有关的书，就也是小段这么久，这个就是我们认识的我们那个剧团的一个朋友，然后对，刚好讲到这本书，因为这本书我交给你了嘛，还在你那边吗？对啊，因为这本书本来我们有另外一个朋友要，那可是因为这本书，我跟小段我们之前有一个读书，有办过一两次、两三次的读书会是讲文革的。对，所以这本书那时候我一看到我就吓一跳，因为是在读书会上小段有曾经提过这本，是在大概1970年代出来的书。可是，在我们的读书会的隔年，我意外的我收到这本书，其实有点破，那个边边都已经有点磨损，就对了。对，所以我会觉得非常，就是说很奇怪，很奇怪，对的，不是很奇怪，就是很有趣。所以我自己在还在感受这种东西，对不对？然后这个通常就是我会称。每次农历过年前的一个月，就是我们这个回收的大作战时间。对，因为每次都是过年前一个月，超多东西会被丢出来。可惜我那时候没有拍照，所以现在没有办法给大家看到那个盛况，对不对？然后这个我跟我妈妈有时候我们会拍一下照片。然后这是又是今年又去参加流火的帐篷，然后回来之后就去另外一个店，就是小地方，大家知道吗？有另外一家在金文街的小那个小酒馆，老板娘她会留旅馆给我，因为我说我旅馆比较值钱，对，所以他们就会留旅馆给我。那我大概也是泡下班之后会过去跟他拿。那右边那个是王墨林先生，对，我们剧场的前辈啊，对对对。啊，那这个是我七月的照片呐。那为什么会最后选这张呢？因为就是到七月的话，等于我有另外一个阶段。因为原先前面做的是比较都是去跟妈妈去做这个回收的工作，然后从七月开始，我开始有接这个办公室的打扫，或者是去帮人家讲那个老先生老太太打扫他们的家里。对，所以我自己是还蛮想说，同时是试试看，说有没有新的可能性。那因为我觉得这跟回收也是有一些连结，对不对？比如我们去他们家打扫，他们会把一些其他不需要的东西也会给我们一起带走，这样子。好 ，OK， 好，那个，然后怎么？先变，要回到档案呢？档案，那个黄色资料夹这边哈，对，好 ，OK， 所以我的自我介绍这样会不会有点太冗长？看一下这样多久 ？OK， 好，对不起，好，所以然后我们现在要回到哪边？前面那个，对，那刚刚就大概有讲一下，比如刚刚提到说，为什么下雨的时候我不喜欢穿雨衣，我要用披的？那或者说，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回收工作到底在做什么？对，那我讲哦，大家可能一般会觉得回收工作好像就是你就把路边的纸箱捡来或干嘛，对。可是其实，就说当然有知道有些人他是专门就可能在店家打烊之后去收他们的纸箱啊，或是回收物，对。可是大概有一半的人，其实他们是在做所谓的垃圾代收，对。因为大家知道就是说，因为自从那个什么垃圾不落地之后，那可是因为像大部分人可能就是大家都在上班，或家里是双薪，根本没有到垃圾时间，那种5点半、7点半根本宝宝都还没有回来，所以慢慢就形成了这个，就我们可能整只楼梯，我们整只楼梯或者我们这整栋的楼梯的垃圾，我们包给谁去做？对，所以有变成有所谓的垃圾代收。那垃圾代收同时，垃圾给
丢垃圾，然后剩下的回收物呢，那个东西是很多的，对，然后所以就这块的回收其实它会有它的一个另外的额外的收入，对对，所以其实很多我知道的很多人都是同时就是他也做回收，可是他同时会去接一些这个楼梯，所以我们会讲是接楼梯，接楼梯这样一个状况就对了。然后然后在我们第二段来看一下，这个是我一个就是一个纪录片导演叫陈心怡，我们都叫他阿宝，对，因为他其实一直有在拍我们海彼子的纪录片，对，然后他也有来过我们家拍我们那个工作的流程，对，那这个纪录片还没有上映，今年十二月会上映，那可是就是有跟他说一下说，哎，这次因为我手臂，因为我工作的时候我没有办法拍自己嘛，对对，那可是我希望说，哎，有机会可以让大家就是大概知道一下我们那个回收工作的状况，所以他特别就是从特别挑了几张照片寄给我，那我们就大概看一下。那因为我觉得会先放他的照片，是我觉得他的照片有一种就是有一种安静，我觉得就是那个对对对，那我觉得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对不对？对对对，简单的看看。对对，那时候来拍的时候，刚刚是下午的时候，对，就像我们下午的状况的话，就是这个已经是我们收完五支楼梯的垃圾，对对，然后比较里面的他没有进去拍，因为他怕说会影响我工作的状况。那等一下另外一组照片也可以看到，就是就还好，他基本上我觉得这个工作就是他其实没有那么复杂，所以像你看我同时做这个工作，然后我要去参加帐篷的时候，我就会请其他人朋友刚好。可以时间可以的人来帮忙，像小段这个我们民宿的另外一个民宿的老板，我们去谈朋友，他也有来支援过我们的回收的班啊、哦，对，然后这样就是把垃圾推出去这样子，然后这路边刚好那天有庙会，就是蛮有趣的就对了，然后一小小的在那啊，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就是我们就是说像就是说。大家知道说这个做回收的话，其实可以发现有的人的规模比较小，那是有可能因为他的没有地方可以放。对，那像我们家，我觉得比较幸运的是，我们刚好我们就是一楼的家的旁边就有一块地，然后这块地是属于我们那栋楼那整栋楼的，然后邻居他们对妈妈很好，所以基本上说这个防火巷的这一半，这个地是可以让我妈妈来使用，所以基本上我们它可以作为一个那个收集区，然后分类区。对，然后大概，所以我们大家就，其实有时候东西会堆到整个满满的。大家现在看到的状况是东西没有很多的一个状况。好，然后这个就是另外从另外一个角度看，就是对的，就是另外里面比较小的这个也是，那个也是我们剧团的朋友来帮忙这样子。然后这个就是开车到那个回收厂去。对，回收厂的状况，后面也会，因为就是这组照片的话，就是因为只有挑几张，所以可能会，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说大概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好，然后再来，我要关起来还是，没有，我先回来这边，是要讲。等一下，下一组要播放的是，就是去年一月的时候，日本有个树人之乱，大家知道吗？对对，他们就是在高圆寺，对，他是一个开二手店的老板，对，可他同时就办了很多，就是会串联这个东亚的年轻人，我们尤其有一些乐团，那或是就是做一些艺术家，就是他们会有一些活动就对了，然后那次他很好，等一下会泼到他的照片，对啊，我大概也是我们会把垃圾，对，就是我们在那个像这支楼梯的话，是我们还要帮忙住户把垃圾放进去，可是其他支的不用，其他支的比较简单，就是他们垃圾都一袋一袋好，然后会像这是收垃圾状况嘛，回收就是我们就是把回收拿出来啊，这就是松本哉先生，就是这个。那我刚刚讲的高圆寺的树人之乱二手店的老板就对了，对，那他是那天他这一天来嘛，可是他是前一天好像是前一天半夜飞机要来台北，然后他就跟我，因为我们有见过几次面，他就发讯给我说，那个我能不能去你家做那个餐，就是做一下，他想体验一下这个回收过程就对了，然后就然后说来，然后第二天还是第三天就来我们家帮忙就对了，
对，就是因为他们的二手店基本上也是以前他是先在二手店工作，然后他们二手店，然后他后面就是怎么讲？他是说他们的方式跟我们其实有点像，可他们比较像是去帮人家搬家，就是人家不要的东西，然后请他们去载，然后他们就把东西全部载走，然后再去仓库，然后再去挑选还可以用的东西，然后他们就放到他们的二手店。这个可以另外再讲，就是这样。可是我觉得他有趣的就是，他知道我也在做，他知道我在做回收，那他想了解一下是一个怎样的过程，他就跑来我们家实习。对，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就是超级有意思的人，然后还在做辛苦的事情，还可以这样笑嘻嘻的，对啊。对，然后大概刚刚阿宝的照片没有拍到，就是比较垃圾，你就会知道我们每天有很多台的垃圾，对，很多台的垃圾这样子。那这一般垃圾代收的话，其实我们都是大概就是说你把垃圾，就是你要先处理把垃圾，这是每天一定要处理的，那就是很辛苦，因为就算台风来，可是如果那天就是说风雨，就算放台风假，可是如果那天风雨假如说变小了，然后市政府可能就说啊，我们还是清洁队会去工作，会去加班，就基本上我们是跟着清洁队，所以有时候就算他取消，就是他那恢复上班，可是其实还有一些风雨嘛，就通常是隔天要上班的话，清洁队晚上就会出来，所以这时候我们就是要跟着清洁队。对，所以我记得有一次就跟妈妈去收垃圾，那时候其实风还蛮大的，可是就没办法，因为我们今天如果不做的话，明天就会更多。对对，所以就他这个工作是绝对非常辛苦的。嗯，好，然后这个垃圾就是倒垃圾的状况，所以那有点，然后再来我们去回收厂，然后。因为他这组照片，他有像我们就是车子进去嘛，哈，然后上面大家有没有看到一个红红的，那就是数字，然后等一下会看到，然后车子把纸放进去这个地方之后，它这里是一个那个鸭子机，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出来就变这样，就是它就会变成正方形，一块一块一块的。然后因为他只有拍到这个照片，然后等一下我后面会再放我这两天前两天去回收厂拍的照片，然后可以再讲一下，其实我自己会蛮好奇啊，这些东西最后面到哪里去了？对对对对，嗯。然后就是我很喜欢去回收厂，因为每次都有意外的惊喜。我有次就是像大家有看到那个蓝色的篮子，那个基本上就是书，像我们载一堆纸去，可是里面有一些东西是怎么讲？可能是书，然后如果状况还不错的书，那他们就会挑起来就丢到篮子里面。然后我有次就是卸完纸之后，然后就瞄到，里面怎么有一张那个很像。很像是唱片还是 LD， 他发现怎么有四三修斯的名字？对，他就有一个什么上海艺人什么鬼？对对对对，然后对，那个其实照片都很漂亮，我想，怎么会在这边？对，那可是那时候就想说，而且是原版的，因为里面还有日文的说明书，对不对？那我就跟回收厂老板说，老板，你这张怎么卖？要不要卖给我？然后他说这个怎么卖什么？就送给你啦，然后就送给我了。然后我就想说，那我想知道这个他在网络上行情怎么样？我回去就查一下。然后台湾是没有，可是日本的二手网站有人在拍卖他的东西，然后起价那个起跳的价钱是2800多块，就快3000块日币就对了。啊，有没有卖出去我不知道了。对对对，那反正那张就收着了。对对对对对，可是那张现在也不在我这边，因为我就把东西，我收到了一些东西，我就拿去那个半路咖啡，因为半路咖啡有个地下室。对对，所以就像那个东西都在那边，就对，嗯。然后为什么那些东西，有些东西会被我再送去那个半路咖啡？我们等一下也会讲一下。好，所以就收到这些回收物可以卖钱的，我们就会带来这边，带来这个地方。好，然后这个就是他都会有一张小纸条写我卖什么东西，然后几公斤多少钱，几公斤多少钱，那 total 多少钱。对，然后这张是985元，然后这是去年一月的行情。那天我再算一下，那天我有看一下这个，因为我那时候有在旁边做一下大概的记录。然后因为现在整个物价不是原物料价格比去年行情好一点，对，所以你看我再一样的东西去，现在大概是两倍的价钱。所以我那时候是卖900多块，可是我现在一样的东西我去卖，大概可以卖到快2000块就对了。对，那关于物价的部分我等一下也会说一下。嗯，好，那这个是我们实习结束之后，我妈妈就有包个小红包给他们，对不对？所以大家都笑得很开心。那因为那个这三个人啊都是酒鬼，
对，所以他们就是拿到红包之后，马上回半路咖啡就把它给就喝酒喝掉了。好，啊，杨子轩没有在这边啊，他们今天也有活动啦，因为今天他们那个东亚在大笨蛋在那个无我那个法廊，对对，在那边也有活动，对。啊，你们喝酒吧，好。来，等一下我也会放喝酒的照片。好 ，OK， 好，再来，好，大概这个就是他们实习的照片。再来，好，下一组来看一下，好。然后就是，当松本斋的照片有一些回收厂的照片，可是我想说，我那时候就有再去拍一些就对了，就是大家可以看到一下，对对，然后就是。像我每次因为有时候回收厂很多人来，所以我车子到之后基本上还要在外面排队，所以那个时间我就有机会可以看，哎，有哪些人来，他们在哪些东西，就是说，其实我还蛮喜欢在，我是还蛮喜欢在那边等的。可是有时候如果家里还有工作的话，就会比较急，就会希望哎赶快弄，赶快回去。那一样像他这个就是这个是铁牛车，非常多人用这个东西在收回收，对的。那你可以看每一台车子他们的堆法都会不太一样，就对了。那有的人会装饰他的车子，就是弄得很可爱，这样，然后这个就是那个废纸会进去的地方，对，然后，这我们刚刚都有看过类似的，我拍的没有松本斋好，对，可是我有下一张松本斋没有拍到的 ，OK， 有看到了哈，对，他们就是会堆样，叠很多个，然后这些纸怎么办呢？因为我前几天去有看到，可是那时候就是太晚了，而且他。那个就是有那种很长很长的大货车，可能有十几吨吧，十五六吨的那种很长的，然后他们就用堆高机把这样一块一块先放上去，就一块一块放上去，大概有放到三层就对了。我那次没有拍到那个照片，有点他们这个堆这个时候，我觉得是有点危险，因为这个少说一个都有一吨吧，对。然后可是他们就可以这样，就是堆很多，然后这就纸的部分就说你看我们那么多人，不管你用卡车啊。脚踏车、机车或者手推车，我们载去的纸就这样一块块块，然后就被载去，然后应该就是会送去那个，就是做再生纸的吧，再生纸的工厂这样，就是这个东西是有人在收的，对。然后这个另外是保特瓶，对，就是他们也会有人来收保特瓶这样子，就是这个是我们就是保特瓶的话，等一下最后面我会讲另外一个啊。然后这个是回收厂的工具，因为我觉得太漂亮了，所以。他们就有很多工具都对，然后我就在我的 Facebook 我就po 说啊，这个是回收厂的打击乐器，对对，因为其实我去那边常都会听到他们在敲敲打打，比如电风扇，他们一支卖我们可能是10块15块，可是他只要拆解一下，里面有一些像马达，对，或是铜线这个东西，就是对他们来说，就是这个东西，他们只要就是说你经由拆解，你可以把这些东西再分解出来的话，那。虽然只有一点点，可是你如果有100台电风扇呢，你可以收集到多少马达铜线？对对，它大概是，就是说是以就是这样子一个两个三个慢慢累积起来的，然后我觉得真是艺术品，对啊，然后这个我也很喜欢回收厂，因为它那边有个二层放东西啦，然后每次去我都会觉得那很像我们帐篷，刚前面不是有拍那个帐篷给大家看。像我们帐篷的2层舞台，对对对，然后我常就会想说啊，这上面会不会有什么东西出现？对对对，就是，好像我的生活就是帐篷和回收。对，那我自己也是在寻找他们之间的关联，就对了。啊，所以然后我看看，本来还有拍2张那边回收厂大哥啦，可是因为他们老板说不要拍到他们，所以我这次没有放大哥的照片。好，那个之后可能还有机会。然后最后有一张。这个是，就是除了我们会载去回收厂，那也有回收厂会来我们家收东西，对。然后这个的话，这个是他们的其中的一个员工，对。然后那个他们的老板，因为那天我跟老板聊一下，他们每个礼拜有来我们家一次，就对。然后他们从树林来的，然后大概就一次出来就会在我们那一区，他说大概是收5、6个地方，然后他们这样可以堆很高，而且我看他们很厉害，都是这样甩上去，就是非常厉害。那我觉得这样的工作最辛苦是他们有时候是11点来，11点是最热的时候，对对对。所以那天他们要离开的时候，我就拿书跑去给他们喝，然后我就啊这个中元节拜拜啊，我们家有很多饮料，对对对，大概就是说，其实就是会有。那可是像他们这样工作也蛮辛苦，因为就是说，因为他们等于就完全是
他们的收入主要就是经由这个回收这些回收品，所以当他们遇到这个回收物就是回收的价格崩盘的时候，他们会就是会很不划算。就是当比如等一下也会讲到关于这个物价的部分，因为我觉得就是说这个物价的波动其实对我们做回收的人来讲是很敏感的，就你一样的东西，比如一公斤的纸2块和5块，那个就是差，感觉上差3块不多，而100公斤就是300块的，对不对？好，然后再来看下一个，好，爸再来，哎，像直播的人看得到照片吗？我会把镜头转过去。啊？我会把镜头转过去。哦哦，就是如果我有提到照片的时候，就是谢谢，好 ，OK， 好，再来，对，因为我有点老花眼哈。好，然后再来，我们刚刚不是讲那个打字机吗？我一开始有提到那个我收到的打字机，还有喝酒啊。在我们现在看的回收厂这个部分，基本上就是像纸啊，或者一些瓶罐、铁、废铁，那一些就是说坏掉的家电，就是当做废铁就卖掉。那就通常是这样。可是一些还可以用的东西，它是有其他的管道可以去。然后通常就是有一些二手摊，就是有些二手店家会那个我们认识的会来我们家挑东西。然后有一个阿北，他就是在万华摆摊的，他就会来挑一些他觉得比较特别的东西。对对对对，嗯。那可是我就是在想，那我们还有没有其他的可能？那像我那时候把那两台打字机就放在我家，放了1年多，因为我也不知道那个东西阿北不要，所以我也不知道说他可以干嘛，就是放在那个铁架里面。对对，就是堆了很久，后来一直到我们刚讲那个半路咖啡那个杨子轩啊，他们就希望说，哎，有没有可能我们来办一个那个跳蚤市，就是类似那个。二手市场，对，所以我们就大概在去年1月松本灾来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有办了一个，这个有一个叫做那个我们叫都市矿山大爆发，那是我看的一本书里面有提到的，因为我有看，因为我对这个资源的东西就是还有一些想了解，对对对。所以就有去看，就讲日本的状况，日本他们会叫都市矿山，对的。然后这个就是我那时候利用过年前，你可以看到有电视嘛，然后很多衣服，还有这个灯啊，啊对，这就是前年过年前一个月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就开始就是我就因为子萱他有想要办那个跳蚤市场嘛，所以那时候开始就会比较想说，哎，一些还可以用的东西，我们就一起带去他们那边，对不对？那因为也没有办过，对，所以也不知道说可以怎么弄，可是反正就是试试看。就是还有我妈妈之前积很多这种什么微烤箱啊，然后电锅，她有很多电锅，我妈那时候积了很多电锅，然后电锅扇都放在我们家地下室，那也不知道给谁，不知道怎么处理，对不对？那就全部搬去半路咖啡，对对对。然后后来我们就所以我们就然后就有一天就办了一个，大家有看到哈、哦，都市矿山大爆发，就这样办了一个活动。那其实那天活动很热闹啦，对。可是因为今天我主要是要讲我参与的部分，所以就里面其实只有我的照片，其他人对不起啊，对不起，对不起啊，对对。啊，那个照片其实很多是松本哉还有那个 Mario 的照片，我也松本哉我有讲啊 ，Mario 我没有讲，应该没关系啦，哈，对对哈。然后就是你看有很多的都，那当然那次的话。就是年轻人他们除了我们家搬去的东西，他们也有从其他的朋友那边去收一些东西来，就是那是一起弄一个这样一个事情，就对的。这很多对的、啊。到底听说这次大家可以等一下有下一张，可以。大家看地上那个打字机有没有看到？就是我那时候我捡到的第一台打字机在那边哈，然后。那时候另外一台可能已经卖掉了，对，因为我那天也是要帮妈妈嘛，所以我大概是快可能中午我比较晚去吧，我去的时候其实活动已经开始了，那我去没多久他们跟我讲说，哎，第一就是我那时候收到第二台打字机已经卖掉了，然后再过没多久这台也就卖掉了，那很不可思议，当他们跟我讲卖了多少钱，第一台好像是卖了2000多块，然后这台应该第一台因为有连那个盒子2000多块，我忘记哪一台，那还是这一台忘记，然后另外第二台好像是1000多块，还是就是更没有人要的东西，然后在我家的那个
铁架上面就是放了一年多，因为我一直在苦恼我要不要把它扔掉，因为扔掉大概就是给那个回收厂，可是就是透过哎，我们有一个这样比较热闹的一个市集的方式，然后所以我就想了解是谁买的，然后因为是在我去之前就卖掉了，所以他们就跟我说好像就是年轻的学生，因为就是一直很希望自己有一台打字机，就不能用也没关系，他就是希望有这样一个东西，就可能有那种复古风吧，对对对对对对，所以我没有我不知道，就没有想到说哎，原来是这种旧的已经被淘汰的打字机是可以有还有这样的一个提供这样的一点点的事，就有这样的一个还是有人对他有一点点欲望，就对了，所以前阵子我又收到了第三台，对，所以那台更重，而且盒子很好，所以依照惯例，我还是带去给那个半路咖啡的杨子轩，哈，子轩加油哈，帮我卖掉。对，好，然后你有很多连吉他，然后就是对的吉他，然后就很多皮皮包啊，什么有的没有的一堆。那然后讲吉他呢，就是说像热水瓶啊，我们家有个阿伯，他很喜欢帮人家修东西，所以他专门来我们家就是修那个热水瓶和电风扇，所以我都是叫他热水瓶阿伯。然后因为他就是那个退休了，所以他有时间，而且他喜欢去，他会觉得说，就是说他们那个年代其实很多东西都自己动手，就是小东西坏了就是自己修。对，可是像我们家，我们每天至少会收到一两台电风扇。你懂我意思，就大家因为不会修嘛，而且电风扇大家觉得就几百块啊，扔掉没关系，再买新的就好。对，可是这个阿北他有跟我讲，他那时候在修那个热水瓶的时候，他就说三个旧的热水瓶，他就可以变出一个好的热水瓶，就是他可以把这个坏掉的零件从另外一台再拿来补来补去，就这样。然后他帮我们修了很多电风扇，他还会帮我们卖，就帮妈妈卖，就是说他就很好笑，他就是因为他也是在我们那个社区住很久，然后因为像前阵天气又特别热嘛，他最近会知道，因为大家也知道他喜欢修东西，所以大家谁家有缺那个电风扇，就会问他最近有没有，那边有没有。然后他每次帮我们卖，可能就卖100或150，是看电风扇的状况。然后他也不收钱，他就把这个钱拿来给我妈妈，然后我妈妈就会说：“哎，拜啦拜啦，你得去那边都买零件呐、啊，你老哎，就两个70岁的老人家那边。”为了100块那边推来推去，我就说好了，那给我了。开玩笑，我还是先帮我妈收下来了。对，因为就是北北他也那个电风扇阿北知道说，他就是他其实他没有缺这个钱，他知道他就是他的兴趣在做，他希望就是东西修好了还可以再用，他让他会觉得很高兴。对的，那他因为知道我妈妈他有房，就是有贷款的压力，所以他会觉得这样又可以帮我妈妈，他会觉得。就是从那时候，那吉他那时候他还特别去买弦，然后因为他有在学那个乐器，对，就是一个就我觉得就是悠哉过自己退休生活的阿伯，对不对？我之前有想说要拉他来办一个讲座，就是怎么动手修东西，对，应该会有市场吧？应该会有，不是市场，应该会有人想来听吧？对不对？哈，对对，那再问他看看。我今天我有碰到他，我本来想跟他讲今天的座谈，可是我怕太远。就是怕太远，他有来看过我们帐篷剧了。对对对，我觉得他是一个就是对没尝试过的事情还会就是还蛮有意愿尝试的人，就对了。或许下次可以问问看。对对，好，来，然后那就是我们喝那个那样的一个怎么讲，二手市场比较像是个 party 的状况，所以大家都会喝酒，所以大家就知道刚刚那个松本这样把那200块的红包就是拿来半路咖啡买这个啤酒喝，好，对。然后在这个跳蚤市场那次的话，因为我们就是要轮，就那天的话，我有带了几件旗袍来，对的，因为我有跟两个朋友讲说，因为就我会觉得那时候就在想，哎，这个旗袍他们穿起来会好看，对对对，就是说其实我有太多旗袍了。光旗袍我就可以写一篇文章，对对对，中我20出头我就开始收到旗袍，对对，然后所以那因为太多旗袍，可是其实我真的没有那个机会一直穿旗袍啊，对对，那我会觉得有点可惜，所以那时候我觉得哎，刚好我们有一个这样二手市场的 party， 那我们就看看，就是说哎，搞不好有合适的人，那就把衣服送给他们，对，所以那这我们都有先联络。讯息先联系过，说他不会来，对，所以就特别带衣服给他们，就对了，对对对，然后大概这样一个场合，对啊，然后
就是我这个我身上的这件洋装，在等一下后面物也可以讲，就是我等一下后面会讲一下，就是在做回收的过程遇到的人事物。对对对，嗯嗯。那我讲话会比较跳，所以有时候我说我等一下再讲，如果我没有讲到，我也没办法，对不起。OK， 好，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哈。对对对。OK， 然后这就是我们的拍卖会啦。对，那他手上这个洋装啊，后来也卖掉，然后卖掉250吧。对，就是妹妹手上这件洋装，而后来才知道。就哦，那次卖掉只有是我们的工作人员买的人啦、啊，因为他就是想说可以那个让现场的气氛热闹，因为他就是有点像是装脚啦，因为拍卖会你就是要出价，可是如果都没有人出价的话，那个场面会比较冷，对不对？然后有一张照片我忘记 po 上来，有点可惜，就是有一个鼻头，有个鼻头，然后他上面还有签名，然后就是他是我们的一个住户，我们收了这个住户他的女儿，应该算是可能是国一国二的这种陶土的作品，对对对。然后这个等一下，就是这个他的陶土，这个现在讲好了，对，因为他这个笔筒就在这个拍卖会上被松本在先生以30元台币买走，对对对，带回去他在那个高原寺的那个他们的树人之外有个民宿，就摆在那个民宿里面。对，那我现在有时候还是会碰到这个妹妹，这妹妹现在已经就是那个作品大概是她那个她国中时候的嘛，然后她现在已经上高中了。那我想再过几年，如果她去东京玩，然后不小心又跑去住了之外的民宿，哎，很眼熟，而且上面因为她那时候记得还有贴贴纸，有她的名字，小朋友很喜欢，就是有一个印她自己名字的贴纸嘛，对啊。那所以我自己又在想了，等她再大一点，或许会。先主动告诉他，对对对，对，就类似这样，我会觉得蛮很奇妙吧，哈、哦，就是我不知道这样可能会有人不喜欢吧，会觉得哎，我丢掉妈妈把我丢掉，可是搞不好是他妈妈丢掉，并不是他想丢掉啊，对的哈、哦，对对，然后就说哎，结果居然在可能10年后意外的在一个另外一个地方看到，就对了。其实我也那这个拍卖会上面也有我有准备，我捡到一本那个书签。我们比较年轻啊，我们年轻的时候都会收集那个书签，有没有？然后就有那个一本，然后每一页可以加好几个。那时候我收到一本是60年代的，里面有黄梅调，那叫谁？韩凌波，对对，就是那个就很多啦，就是那个时候的那个书签就对了。然后，啊，对对对，后来也是被松本这样买走带回去的，因为他自己是开二手店啦，所以他其实还蛮，他会觉得这个东西是有意思。对对，他会感兴趣。好，再来。所以，请看，这些都是我们收来的东西。可是，其实透过这些收来的东西，它可以创造另外一个场合。然后，而且还有那个故事还有延伸，而且现在还在进行式中。对对对对，嗯。好像我看好像没了。哎，这样应该就没了哈、哦。如果 OK 好，然后再来，我看还有照片吗？好，那照片大概就先这样子。好，那因为这个是我有参与的部分，然后等一下我跳一次，我们先回来。那我想说。好，那大家就有照，因为我想说，因为有照片的部分，有个视觉的部分，可以让大家就是大概会先知道，哎，整个一个回收，因为我们等于是回收的上游嘛，然后这个东西一层一层的，它支流会到哪边去？所以搞不好那个福和桥下的跳蚤市场也有我们家过去的东西，或许也有，对不对？那所以是希望都先透过图片让大家知道一下，然后接下来我想说，今天其实因为是我等于说第一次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聊了，那其实自己也是在想，到底要讲哪些东西，对。那我想说，先讲基本的，大概就是人事物这三方面，然后等一下结束之后，大家你们有另外感兴趣的东西的问题的话，可以提出来，我们再交流，好不好？抓一下时间，帮你。对，然后人的话，大家就发现说我这次其实我没有开。太多其他人不太好意思拍，对对，因为其实我自己，因为当我们到垃圾的时候，有很多阿伯阿姨我都认识，对，可是我会觉得说，哎，我跟他们的交情是不是已经熟到说我可以去拍他们？对，就自己就一直还在犹豫，因为就说，其实大部分来做回收人并，就说不是，就说这不是
跟实际的状况不太一样啦，啊、哦，对，我们跟实际的状况不太一样，就是说，通常是真的就是家里还有贷款，对，或者可能孩子还小，或者有的人可能是在帮忙养孙子，你懂？就是说，因为大家也知道说，像其实年轻人，就是说很多很多，主要是说可能这种，就是说经济的压力吧，所以会让那个家里的老人家他。哎，一平，你几？哎，8:20，对不起，我们有朋友从台中来，他们这样，对，我们就一起去冲绳的朋友啦。对，那刚刚大家我讲比较多是关于帐篷跟回收嘛，可是其实同时在这几年，我有机会的时候，我就会去冲绳。对，因为我在咖喱店的时候读了很多跟冲绳有关的书，对，然后就对于冲绳的这个基地的问题，就是自己比较关注。对，所以就是大概每年都会去一次冲绳。对对对，然后那所以上次去是跟他一起去，哈、哦，对对对对对，然后可是因为像就最近的回收的状况比较忙啦，对，所以就今年或许可能没有办法去，对，可是那这是另外一个题目，以后有机会再说哈。那 OK， 然后我们现在来回来人好了，对，那今天要讲的就是我刚刚有讲的，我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其实能做的时间，我可能就是去收两只楼梯，我就觉得很累了，对对对对，然后慢慢我觉得那个是慢慢的。跟慢慢的，然后像我现在大概可以早上帮忙收一些，休息一下，下午再一些些，晚上再一些些。对，而像我妈妈的话，几乎就是从早上就一直工作到晚上，对不对？那因为她现在年纪比较大，所以我跟像是我哥，我们会一起帮妈妈嘛。对，然后可是我们当然会希望就不要让妈妈太累，所以说可能尽量收楼梯，把东西从楼梯收下来的工作是我们来做，然后就是她希望说尽量就让她做比较。不要那么辛苦的工作就对了，对，然后，那我觉得妈妈的故事可能也先不要在这说太清，因为就每个在做回收的人，他的背后都有他的故事，对，那绝对有一些是比较心酸的，也是叫心酸，对，就是说，对，可是对我来说，就是他会今天那么辛苦，就是因为家里还有些贷款还没有还完，他希望都可以，就说把房子留着，可以让后面的子孙们至少有一个可以回来的地方，对对，因为其他也知道说，像对年轻人，这房子如果卖掉了，就是大概是不可能再买回来，所以其实有点硬着头皮，就是要把这个贷款还掉，所以他那可是他是一个没有，他之前是家庭主妇。对，我这个介绍文里面大概有写到嘛，对对，那因为我觉得这3年比较有机会跟妈妈一起工作，所以有时候她会跟我讲一些，就是她因为我之前开咖喱店的时候，就以前是住外面啊，是后来才搬回家，对，然后因为以前开咖喱店的时候比较没有时间来了解她的状况，对，然后跟那真的就是这三年她透过她跟我讲才知道说哦这样，在跟她这样，我觉得是一边在跟她学习这个做人。对，因为其实透过我跟着他工作，我知道他怎么跟邻居。对，你想想看哈，就我们那个地方，其实同时有好几个人在做回收，可是大部分人会把书或报纸或是纸箱，就是拿来我们家。对，就是说，其实就是说那种邻里的关系，其实会是蛮重要的。为什么人家给我妈妈，而不是给另外一个人？对对对，对。然后我觉得我妈妈她一开始其实是只有做回收，对，他们十几年开始的时候是从回收开始做，对，可是其实他们也会大概在2008年那个金融海啸那次有碰到，就是那时候在那之前其实整个这种回收的价格都很好，对对对，所以那时候就有做回收，那可是碰到那一次的这个回收价的崩盘的时候，我妈妈就是会想说，哎，这样只有做回收是不够的，是很危险的，因为就说你花一样的时间，可是你的回馈可能是随时会只剩10%，就是1/10，有可能是这样子的。就妈妈才开始接楼梯，那这样变成接楼梯之后，你接楼梯收垃圾是有个收垃圾的收费，一个收入，对，然后另外回收的东西我们整理好去卖，又有一个额外的收入。那对他来说，他会觉得这样子是比较可以确保。比较可以确保家里需要的一个支出就对了，所以那从那边我们那时候一开始是3只，到现在是几乎是30只就对了，而且我们接下去还有新的计划，对对对对，然后就是说，可是我觉得是他那慢慢累积这样子，然后就
会很辛苦，可是当他就至少他会有一份比较稳定的收入这样。对，因为像我们另外一个跟我妈妈比我妈妈年轻的阿姨和伯伯，他们现在就是只有靠回收，就而且他们就是只有手推车，所以我常常会看着他，因为回收厂离我们家不远，可是大概也是要1公里，我开车是一下就到。可是那个伯伯他每天看到大家会推好几趟，不管太阳大多大或者是雨多大，他其实就像一只牛，因为他的车子大概这样子好了，可是他总是会堆很高，可是他如果这样推出去的话他看不到路，太危险，所以基本上他是把它反过来，他有点用，他就是这样子拉，就是这样拉，然后他这样可以看到路嘛。然后对，那我知道的就离我们家比较近的那一个回收厂是八点打烊，对，然后所以一般我大概最晚就是7点多要去买，然后有一次好像是我已经忙完了，还是我去哪里，大概可能10点多吧，我准备要回家的时候，又看到他又已经晚上10点多了，然后他又拉着车子，所以我就有点吓一跳，我说哎，阿伯伯，那个回收厂已经打烊了，他说他要拉去另外一家，那另外一家其实就是在福远街，在松山机场那边，就是大概有3倍的距离吧，对对，然后走到那边，我觉得假如我用走路，我的脚力可能也要走20-30分钟吧。骑机车当然会，开车当然很快，可是走路可能要20分钟，最我觉得最少要20分钟。那我在想，他这样拉，他要拉多久呢？对对，所以其实我知道他们是非常非常辛苦，对对对。那像他们家也是因为有房贷的问题，就是还有贷款的状况，就对了。对，然后对，那有另外一个阿伯，他们是用小货车，就是去收垃圾，然后他们收的是那个办公大楼，对对对，然后他们很可爱，然后就会觉得我们这种收住宅的、就会觉得我们这样，就是因为其实你收住家的垃圾的钱是比较少，可是他觉得去收办公大楼是比较快的，然后他就会说啊，他们家每天就是早上5点到9点工作就好，然后晚上倒一下垃圾，他们每个月收入就有10万块，他会说他会觉得他们这样子是比较好的，然后像我妈妈这样一只一只收，然后从早忙到晚，对，钱可能是差不多的，对，可是他就会觉得这样，就是觉得妈妈这样，我妈这样很，就是说这样花太多时间了，对对。可是我有时候在观察我妈妈，就是说，就我觉得她就是喜欢在外面，因为有时候我们其实像今天的量不会很多嘛，你看今天是比较，就是说我们今天下午收完等，那到垃圾中间还有一段时间嘛，其实可以休息一下。他又在那边很忙，然后我就，妈你在干嘛？然后又推着车子，然后又出去。然后后来我遇到另外一个我们收的垃圾的那个大楼的管理姐姐嘛，然后她来跟我说谢谢。我说谢谢我什么？她就说我妈妈给他们那个送那个凤梨酥，一盒凤梨酥给她。原来我妈就是订了凤梨酥，然后去送给就是平常有照顾我们、有帮忙我们的人，对不对？就我妈基本上她就是逢年过节，然后或者是初一、15拜，她一定会送那个饮料给这个清洁队。对，因为我觉得他，就因为我们自己也是这种，就是一直在外面工作，我们知道这个饮料，基本的饮料，它那个是，就是什么鱼酱甘霖哦，还是干嘛？就是那个你在你很累的时候、很渴的时候，你有一个可以解渴的东西，其实是会觉得很贴心，就是觉得啊很贴心。就我觉得就是妈妈她在这个部分她是，就是说她很去关注到这个部分，就是你怎么跟你我们周围的人你怎么互动，对不对？那我觉得那他不是说为了要去讨好他们，而是他将心比心吧，对对对对对。然后另外也有，那也有比较年轻的，对，有比较年轻，大概比我年纪大一点或差不多的先生，他们就是白天有工作，然后下班之后到我们那边，可能是收5只楼梯或者是10只楼梯，对对。然后其实就是说，你看他白天有一份正职的工作，可能是7点到4点，然后4点下班之后过来我们这边，然后大概就是工作到6、7点这样子，大概是7点多。对，所以其实是很多人在努力的，因为大家知道说现在因为整个物价让上来，所以其实家里如果只有一份薪水，可能是没有办法维持，所以就很多人在兼差。然后另外也有这种越南籍的新住民，对，然后有一位他是骑着脚踏车。对，骑着脚踏车可能这边坐一坐，然后再到另外一个地方，对对。然后我会觉得他是住永和，可是到我们松山来坐，
然后他每次倒完垃圾，晚上八点倒完之后，他说啊走，我要走了，我要赶去古亭站。我说干嘛那么急？他说他那边要去倒垃圾，就是说他是这样子，而且他骑脚踏车从松山要骑去古亭站。对啊，就然后那天我问他一下，我说你这样平常有没有休息？他说几乎都没有啊。对，可是我觉得他也还，就是我从来也没有看，或许我跟他还不熟，对，可是我觉得基本上就是说这些，就是其实很辛苦在工作的这些，就是不管是长辈或者是同辈，对，我觉得就大家还，我觉得很脚踏实地的，很脚踏实地在做。对，然后刚刚有提到这种过年前的这个回收大作战，就是垃圾很多，回收超多的。然后我记得有一次在过年前一个礼拜嘛，我们家也是忙很晚。那有个另外一个越南籍的新住民啊，他就因为他没有办法，他没有交通工具，所以他就是负责把垃圾拿去倒掉之后，那回收就是回收基本上可以卖钱的回收他会给我们，然后不能回收的他就给回收车了。对，所以那天，可是那天就是，他平常他会自己拿过来给我们，因为他知道我们家没有工作到那么晚。对，那可是刚好那天我们家量也很大，所以说基本上我还在做整理就对了。然后他突然就我看到他就是很累的样子，然后跑来跟我说，啊，那个许小姐啊，就是他东西，我们东西有点多，你们能不能来帮我载？对，那所以后来我就是推着大车去帮助他，然后我们就一起到地下室，真的东西超多的，大概就是。满满的一台车，那我看到他脸都已经发白了，那时候已经大概晚上十点，然后我就问他说，哎，那你吃饭了没？他就有点就是说还没啦，就是因为这肚子就是可能根本完全没有那个时间吃饭就对了。然后我就很好奇说，那你这样早上几点开始工作？他说5:30，你看就从早上5:30到晚上10:00，对，所以我也会在想说，那到底是什么支撑着他，对，就让他可以这样那么。他的状况可能是这区域做完去另外一个区域，然后最后面到我们家这边的那个那栋楼的时候，已经可能是最后一个晚上吧，那最后一个工作吧。对，可是就是其实在我们的现实生活中，就是有人是这样努力在工作，努力在活着。对，然后虽然我不知道说他家的家庭状况，对，可是我觉得一定是有一个让他愿意至于这么努力在工作的。对，他上次看到他就就他笑起来很可爱，对，他应该是比我年轻，对，好，然后人的话，大概人大，等一下我看一下有没有漏掉，好，大概主要是先讲这边，好，然后。我想说留一些时间，大家可以就是聊一下，好，对，然后我们讲一下事，我觉得主要就是可能比较，刚刚其实这个有提到的，就关于这个天气的部分，就是基本上就是真的，就是对我们会很，其实我们常常就邻居都会来跟我们讲，哎，今天可能最热几度哦，下午会不会下雨啊？因为我们没有忙到根本没有时间看新闻嘛，那所以我们的邻居阿姨就会来跟我们说，哎，下雨下午可能会下雨。因为我觉得可能我户外的工作的时间还不够长，经验还不够，所以我现在还没有办法去感觉说，哎，下午会不会下雨？我在想说，他们如果厉害一点的人，应该可能会知道。对，就自己也在想说，会不会哪一天我就可以知道，哎，我用皮肤感觉，是不是我就可以感觉说，哎，等一下今天会不会下雨？我自己那天有一天是突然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因为我们等于算有点是靠天吃饭，对，因为今天如果太阳很大或是下大雨，那其实我们可能就要花比较长的时间，对，就那个绝对是会有影响我们的一个工作的一个速度就对了，对，然后 ，OK， 好，那在那个这个物价的部分，因为刚刚有讲到2008年那次的一个物价的波动，然后因为那时候我还没有帮妈妈，所以具体的状况我就比较不是那么了解，可是。我讲一下，2015年11月，就那时候小段来我们，那时候刚好因为哥哥帮妈妈的时候就有点长期的可能提的重物，所以就是有点拉到，所以把哥哥那段时间就开刀休息，所以那时候我就是有找一些朋友来帮忙就对了。然后二零一五年十一月，大概那个时候就是整个物价就不是整个原物料就是
我可以举例，比如像那个保特瓶啊，哈，我们这样装，就保特瓶啊，它本来一公斤可能是10块钱、9块钱，就咻咻咻一下就跌到3块钱。对，所以大家可以想说，我们这样弄一大袋的时候，以前可是可以卖100块，可是现在可能就是剩30块。可是这个我们一定要做，我就因为我们同时就是要是要把住户的回收就带回来，要分嘛，对对对。可是如果是就那个单纯收回收的人，那他路上有一个瓶子，他要不要去捡？对，或者他要不要走？要不要走1公里到那边去？为了10个瓶子走到那边去？对，因为这个，所以那时候其实就说，大家如果有留意一下那个时候的新闻的话，你就会知道说，哎，很多如果单纯就是靠做回收来生存的老人家的话，那都非常的惨。就说他以前一样的量可能可以买2个鸡腿便当，可是在那时候他可能就是连一个可能这个连个面包都买不起。对，所以那个是对于说单纯只有做回收的人来讲，这个物价就变得超级，就是说这个波动啊，就是这个原物料的价格。对，然后2005那一波的话，基本上是刚好跟这个中国，因为中国就那时候就是因为中国等于他们的经济起飞有到一个高点嘛，所以开始他们成长率可能没有办法像以前，可能每年都是7%、8%，就是大家都预期这个整个市场需求会缩减。对，所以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原物料是基本上是跟这个整个经济的一个供需都是息息相关。然后除了保特瓶之外，我印象最深刻的是铁，因为我刚帮妈妈的时候，铁大概1公废铁，就这些，像铁罐头啊，有的没有的这种废铁，以前大概有1公斤，我帮忙的时候大概有到4块、5块，但更早之前有到10块哦，啊，然后我开始帮妈妈的时候大概是4块出头，对，然后可是到2015年。11月那波开始下来，它可能就是4.5块，啊，从4.5块开始跌，哈，4块、5块，不，4块，然后3块、2块，哎，已经跌到1块了，哎，所有人都快疯掉了，都已经没有人想要捡那个瓶子了，就没有人想要捡那个铁罐头就对了，1块，我会觉得1块应该已经很低了吧，结果那个他们来收铁的时候就说，哦，还会再跌，然后还会再跌，然后后来那个就最后面是跌到0.2块，对对对，然后那时候的状况是原就是另外有一家原本来收我们的铁，然后就跟我们说，哎，不好意思，我下礼拜没办法来，然后我说为什么，然后说他们这样不划算呢，啊，然后出一趟车要油钱，那要请师傅，问题他搬了一台车，一大台车，可能就一点点钱而已就对了，对，那所以那时候就没有人要来收铁，所以这个我们只要那个铁就一直堆在这个地方的后面，然后那时候就已经没有地方堆了，所以就没办法只好再去卖。我有印象，我有一次就是我的小货车，我们不是把所有铁一篮一篮的搬上去，我不知道我搬了几百公斤上去，我不知道，对，可是那次就是卖了100多块，137块。对对对，我就印象就是那也是就那个时候过年的，然后对的话那一波的话，其实我后来留意新闻，就是有一些这种废铁专门在收废铁的工厂，就废铁厂就倒闭了，对，因为完全没有办法生存，因为完全没有利润嘛，而且他只要出车他就是贴钱，那他还要出车吗？所以就是有些人就对，嗯，然后像铁价钱又比较好一点，慢慢就回到3块钱。所以我就在想，哎，我那时候把铁全部留着，现在就是有钱人了。可是这个也是跟你有没有那个空间嘛，你有没有那个储存的空间？对对对对。嗯。啊？哎，为什么没有 ？OK， 好，没关系，好。然后这个，就那我觉得跟这个波动还，那另外讲的比较好一点就是上涨，好，2016年在10月开始，这个指价就上涨。因为在我帮妈妈的前两年，大概都是2块、2.4、2.6，大概就是这个就2点多块，就然后有一天去回收厂，老板就说：“哎，只要开始涨了。”我说：“哦，好。”然后其实也没有感觉的，就可能就是涨了2.8、3块钱、3.1嘛，就觉得那样也还好啊。那就后来就哎，那我自己会比较想说：“哎，为什么只要开始涨？”所以自己就会去查一下资料，原来就是这个双十一。中国大陆那叫什么？双十一节，网购那个，光对对一啊，就是那个这个活动，因为其他又不是每次都在破纪录，那
因为他们网购就需要很多纸箱，所以其实带动整个这个废纸那个市场的需求量就对了。对，那就是这一波，那就是说从那一波大概慢慢就涨到三点多，慢慢涨，就是然后涨就涨，然后大概就是涨到四块钱，然后也没有跌回去。对，然后现在几号？现在九月了。然后前阵子我们本来已经涨到四点，可能四点二吧，就对对，停了一段时间，就最近又开始涨了。对，然后这次又涨了两次，现在已经来到四点八。对，那所以你看，如果我一开始，如果我们去年还是二点六，现在已经涨到四点八，其实已经是快要两倍的价钱了。对，所以大家可以发现，现在在路上你应该看不到那个纸箱，因为通常就是哎，人家一看到就是会拿走，就对了。对，可是我刚刚前面有提到第一次那个不是第一次，就是二零零八金融海啸那一次嘛。那时候我刚好我们有聚团一个朋友，他住永和，他就说，因为我们有次在聊嘛，然后他就聊到他说。那个时候，我记得他那时候我还没有帮妈妈做回收，可是有听到他在讲，就是说那个他们一楼的时候回收的阿嬷就写了一个牌子，请大家不要再给我纸了。对，因为那时候的纸大概是跌到一块钱或是一块以下，所以就是他如果你纸给他，他还要去整理，然后他这个整理的时间根本就是不符成本啊，就是那个纸的价钱太差，所以这个时候那阵子应该就是很多人不愿意拿。那像铁很差的时候，对对，因为就是说，因为有朋友跟我抱怨说，哎，那个有的阿伯阿嬷，你给他东西他还会挑，哎，对对，就是说他还有人跟我说他不要铁，对，然后我就说那你要去体谅他，一个老人家他就一个手推车，他能够载多重，他可以推多重或是载多高的东西，对，所以这他要选择嘛，要像。他就一台车，那这个时候纸的价钱比较好，我当然希望你们给我铁啊，我当然希望你们给我纸嘛，对的，那你给我那一堆罐头，那个又不值钱，你说0.2块，我要占我整个车子嘛，我要是收了你的铁，我就没有办法，那我下一家人家给我纸，我就载不动了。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以后大家都有机会，我们回收物要给那些，你要跟你们说哈，对对对，回收物我们要给老人家的时候，人家如果有挑，我们真的不要说啊怎么那么硬，就是说。因为我们一般人如果没有做这一行，你不会知道现在的这个原物料的价格是多少。可是这些老人家们每天去，每天的波动，他们是最有感受的。所以，当老人家他说，哎，不好意思啊，你不要给我这个，我就对对对，就请你们不要生气，因为是真的他拿你这个，他就没有办法拿另外一样东西了。然后你看他走路，他走一趟路走到那边去，那是很辛苦的。对啊，对啊，对啊，大概就是这个，就是比较印象比较深刻的。对啊，所以我希望像马上光棍节要来，所以我希望纸可以继续再涨上去。OK， 好，然后再来就讲一下这个职业伤害。对，其实大每一个工作都会有职业伤害，可是像我们这个的话，其实是还蛮严重的。对，因为像我们在回收厂，就包括连我妈妈，她的膝盖其实都已经有点变形，就对了。因为他们长期就是比如走楼梯，然后或者是要持重物嘛，对不对？然后。在回收厂也会看到，就是有的阿嬷或者阿公就叫，你会觉得有点，就是哎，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那以前我不太了解，那因为我是刚不是讲说，我一开始帮妈妈大概就是可能两三个小时啊。那我今年暑假开始，因为我有要求自己，就希望我可以挑战拉长我帮妈妈的工作的时间，所以我现在大概就早上会开始帮她，也没有很早，可是至少是比以前早就对了。那我就开始自己发现。就我发现我这个地方，就这个块骨头以前没有用到那么多，可是因为像长期在走路，对这块骨头我感觉到它就是越来越，哎，有看到哦，对对，就是它就我们如果平常走路没有那么多的话，你不会感觉到，对，可是因为我像走路的时间比较长，就开始感觉到它好像在长大，对，就是我就觉得说我的身体其实有在改变，对，那它接下去会变成什么我是不知道，可是目前还有它刚开始会痛，可是现在好像已经习惯了。对，那我不知道接下去会怎么样，再观察。对，然后印象比较深刻就是以前我们那边倒垃圾的时候，会有一个大哥，对他就是用卡车载垃圾，很多垃圾。然后而且他就说他可能不是像我们这种收楼梯垃圾，他可能去就说，我们收垃圾，那他来帮我们载垃圾。对，也有人是专门就是帮人家载人家收好的垃圾去倒垃圾。对，他有帮忙人家做这个，可是有一天他突然就没有来了，就没有出现了。对对对，因为他应该每天一定会出现的人，突然就没有出现了。
对对。然后后来大概又过了几天才知道，就原来他好像就是有点脊椎突然就拉到，然后就有点也不算瘫痪呐，可能就是必须就是要休养，而且就是说就是不能再搬重物了。对，那这样的状况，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老伯伯他们其实他们也会在护具啦，像护腰或是这个就是该准备的还是要准备就对了，就这个一定会有的。那对啊，那我觉得可能就是看你用怎样的心态啦。像我自己的话，我都会像我就是暑假我有瘦两公斤啊，对不对？因为就是等于我有提早帮妈妈，我瘦两公斤，我就会想说，哎，现在年轻人你们想减肥都要去那个什么健身中心，健身中心你还要交钱，对不对？那我不用啊，我帮妈妈我还可以瘦两公斤，最近可能又瘦一公斤，对不对？我觉得就这样还蛮好的，对不对？就自己就觉得，就我的想法比较是现在是算乐天派吗？对不对？好 ，OK， 然后。职业伤害其实我也有，可是我的职业伤害不是在回收受伤，是那时候做帐篷，然后去帮忙提水的时候腰受伤，所以我之前腰的状况很不好，就常常在咖喱店搬东西的时候也会受伤。对，可是我发现我这一年反而最近都不用，就这一年，哎，我看哦，就是这暑假我都没有去看医生了，因为我的腰反而就比较没有问题了。对，我觉得是我的，可能我腰的，就是我的。肌肉的肌力有慢慢被锻炼出来，所以我反而就我的身体的状况是比以前好一点。对，所以我觉得就以后如果有机会从事这一行的话，其实要可以自己怎么要找这个方法跟自己的身体相处。对，那因为我们是就是有在做帐篷具嘛，那其实自己有时候在家里可能也会拉拉筋或干嘛的，对，就是这样可以有可以一个保护它。然后。再来就要讲物，哎，这好像重头戏，对不起啊，对不起哈，这样看一下，对对，得到我这个，对对，回到这件皮哈，对对，因为那时候这个皮袄，我有写一篇短短的文章，是有提到这个皮袄就对了，然后。其实这皮袄并不是说我捡到，是就是他们家的楼梯也不是我们家收，我们是在对面收。然后那时候我们已经快要就是离开，就要往另外一个楼梯走的时候，突然就有个妈妈带着小孩，然后就问我说：“哎，我们就有东西能不能给我们？”然后就是我就问了什么，他说是衣服，我说好啊，可以啊。那因为我看他带小孩嘛，然后因为他们那个楼梯又没有电梯，所以我就说好，我跟你上去拿。所以就是到四楼，然后他就给我一个塑胶袋。然后其实里面就是衣服，可是因为不好意思在人家面前打开嘛，当然就是先带着，然后就连我们家的车子我就推回去，那回去就打开发现，哎，就我像我是把这件衣服反过来穿的，可是实际上这个毛应该是在里面的，然后翻过来他就，对不起，因为我没有找到比较全身清楚的衣服，对，然后就说他那时候那个事项就是因为你看像我们是在台湾是不太有机会穿到这样的衣服。所以说其实我自己也会好奇，然后去查一查就发现它有可能是30年代东北的皮袄，因为像在东北那个地方他们很冷，然后以前的话他们大有一段时期是比较流行这样，有点像它的样子其实有点像旗袍啦，可是它是算是袄就对了，对对对，那长就是长的，对，那就上网去查就发现有类似的样式，那大概就是可能30年代东北过华。对，那所以透过这样，因为就像我是一个本，就是我父母都是本省人，对，所以那我们的就是说，其实就我比较没有机会，就是我当然有一些姨丈姑丈他们是从大陆其他地方来，可是就是说在原生家庭比较没有机会去接触到，就是中国大陆那边来的物件好了，对，那所以其实就是通过这些平衡，其实自己会。就是改变，我觉得改变我还蛮多一些想法就对了，对不对？然后所以自己像，然后那因为有到东北的话说，那时候其实自己就我是那种，就是我对什么有兴趣，我就会去找相关的资料来看的，对对。然后所以那因为以前有读过陈玉珍先生的《忠孝公园》嘛，对，那时候因为里面的背景有一个人，有一个我忘记他的名字了，什么正涛，马正。叫马正涛哈，对对对，他就是从东北就一路跟着国民党
他也很会变呐、啊，一下子可能是共产党、国民党干嘛的这样，哎，他是算有点像双面人嘛，对，然后跟国民党就一起过来台湾，然后做特务，对对，那所以自己就会想说，哎，就想说去读那个东西，对，然后我觉得那这个东西会连接到，就是我去参加北京的帐篷，对对，因为在之前我主要就是做台湾的帐篷，和有参加日本的野战之月的帐篷，对，然后。所以也可以说，哎，因为通过这件皮袄，然后这让我这两年我就这样可以，就有一个动力可以持续去参与那边的一个帐篷活动，然后慢慢也认识那边的朋友。对，那我觉得就是说，像知道说，像台湾的状况，其实台湾目前状况是有点越来越封闭。对，所以我觉得相对反而这种民间的这样我们这种自主性的一个这种交流，我觉得是反而越来越重要，就对了。然后，所以我觉得我今天有这样，因为透过回收有这样一个机缘，可以触动我去往这个方向去努力，我觉得蛮好的。那其实在跟收到这皮袄的前后，同时我记得有一次是收到那个录音带，然后上面是那个海军军歌，日本的海军军歌，对对对，然后是录音带，那所以大家可以想那年代可能就是那种80年，可能更早，就是更早一点点的。所以其实我觉得就是说我会。比较就是说，通过的东西，然后想到为什么会出现在我们这个社区，那它可能是由它的主人可能是有怎样的背景？对，那因为其实大概在2015年的时候，大概是战后70年，对，那所以大家可以想一想，就是说在那个有二战经验的那时候，不管你有没有去当台籍日本兵，对，或者你对对，但他们的年纪大概都是可能已经是80几岁，然后90岁了，大概就是已经到这个比较生命的终点。对，所以其实就大家其实我也知道，说这几年可能我陆续会收到这方面的东西，就对了。对，然后，因为其实被丢出来的东西的话，当然我说，所以我大概会分，就是有些其实我一看我就知道是遗物，就是像有一次就是有个先生拉普兰华我们家问说，哎，他们家有很多衣服，然后不知道怎么处，因为。如果他们自己搬去那个旧衣桶，可能装不下，因为他说有20几袋。对，那时候刚好我哥就说：“好吧，那就约个时间去他们家站。”那再回来的时候就是20大袋，那把我们家小货车就堆得满满的，然后里面就很多很多的衣服。对，然后还有这个，对，然后我们身上蓝色跟红色的这两件旗袍都是内衣的衣服就对了。然后就说既然我不会觉得说啊，这个如果衣服的主人已经过世了，那这衣服我就不能穿，就基本上我没有这样的想法就对了，对对，因为我会觉得说如果一件衣服它还是好的，对，它还是好的，而且刚好哎我因为别人可能穿不下，或者啊像红色那件我穿可能都会太大。对对，那我觉得他那件衣服，就是为什么会说他是遗物，因为他是从他年轻到他年老的衣服一起被丢出来的，就是有些衣服一看你就知道可能是他30几岁的，可是后来有一些可能是50、60岁的衣服，对，所以我知道说这个就是这个老太太她应该已经是过世了，可是我穿着他的衣服的时候，我会觉得如果老太太知道我穿他的衣服，她应该会高兴，对啊，如果她也很喜欢这件衣服的话，对啊，嗯。大概是就我会觉得说，就说有一些东西我们可以怎么让它持续去使用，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就对了。对啊，像我那边秀一件衣服，大家有提问的人，你有喜欢可以带回去。这样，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件是我小阿姨给我的，因为她自己是做衣服的人，所以她衣服就是有没有看她哈？所以他自己都保持得很好。然后这件衣服是17年前我30岁的时候他给我的。他那次给我好，就是给我一批啦。就比如说我有很多他，因为他女儿比较高，所以他女儿没有办法穿他的衣服，所以他就把很多衣服就给我了。对，然后其实我自己都会很好奇说，哎，阿姨她那个年轻衣服她可以保存那么久，对，然后就是留得很好。可是我就在想，哎，我大学时候的衣服都不知道被我扔到哪边去了。对，因为我会觉得说。因为像有些东西是手工的东西，它反而会很珍藏。对，那我觉得整个就又随着这个机器化，就是这种就叫什么成，就是大量生产，很多东西就是其他，它就是很快速被消耗，所以
每个人像可能你一年可能是买很多件衣服，可是你一件衣服可能就是穿个两次三次，你就是把它放在衣柜里面。我觉得这是像整个地球的污染会那么大，我觉得跟这个有关系，对不对？那我觉得其实通过回收就是会让我去想很多这个方面，因为你每天在接触嘛，你就看到，哎呀，百货公司为什么要做赠品呢？因为大部分赠品都是被丢出来的，就是连拆封都没有拆封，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自己就会觉得很不可思议啦，就会觉得很多东西。等一下，这我自己的，我现在用的笔记本，这也是人家丢出来的，完全没有用过的，就是类似这样子。那我今天又带一些笔记本，然后有另外一本忘记带了，那本很适合给小朋友，我忘记带。对，就是说你会觉得大家很喜欢买，很会买，对，可是你又不用，然后等到没有地方摆的时候，你就是把它扔出来。真的，哎，这种随便一本都不便宜吧？哒哒哒哒哒哒。然后之前我们有这次捡到好几本，然后它是有那个感觉像牛皮的外面，那好几本。然后那时候我们有来帮忙的朋友一起，我就好，那就每人一本。对啊，然后因为我们看上面定价好像是可能是400块，对对，可是完全没有用过的，不是这一本，另外一本就对了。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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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就会觉得说，就说，所以我自己有时候在想，这种廉价的成衣好吗？对对对，它到底服务到谁？因为廉价的东西，就是说，大赚最多的还是大老板，可是被牺牲就是可能在孟加拉或者印度他们的成衣工厂的女工。然后我们可能去夜市买个190、290，好像觉得我有一件新衣服，可是呢，好不好？可能三个月后就被我拿到了。对啊，对啊，对啊，嗯嗯。大概是这样，我觉得，对啊，所以基本上我现在是一个过着一个不买东西的，我希望啊，就是说我基本上我就是不买，我这可能最基本的就是你吃东西，那我有抽烟哈，抽烟喝酒，喝个咖啡，对，可是就其他的东西我完全不会想去买，对不对？因为我就跟那个帮我们拍纪录片那个阿宝，就是说啊，我有次骑车经过那个公馆呐、啊。公馆不是很多商店街，那里面就有漂亮的包包。那我在等红灯的时候，我就看着那个包包，哦，灯光打得不错哈、哦。可是我就在想，哎，他三年后的样子，就说我相信会有点，对啊，所以基本上我会没有办法去买新的东西。可是我会愿意买二手的东西。所以我很多洋装就说有些洋装都是在二手店买的，对对对。可是我可能就是说。就是我会，如果要买衣服，就是买那种二手的，或者是像这种就是朋友的，他们办活动的衣服，这个我可以买。那其他的东西，我觉得就是尽量就是，我这件也是人家不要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对啊，它没有太大的问题嘛，对对对对，嗯嗯，对，然后大概就我觉得这个，我觉得这是很大的一个收获，嗯嗯，因为我学生的时候也很会买，嗯，对，好，然后我们。那今天文稿的话，我把握重点，对不起哈。物、好，然后搬家，然后有些物的部分，我觉得可能以后有机会再讲，因为现在已经9点了，好不好？对不对？因为我觉得再讲下去，可能等下就9点半了。大概了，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觉得大概先这样啊，因为之后可能有朋友在邀做 part two， 所以有些留到 part two 来讲，好不好？对的，因为我会觉得，就我那天就是我上礼拜天去帮我朋友找，就是找他嘛，宜兰的朋友，然后他开民宿，所以就是我们在打扫民宿，然后聊一聊也是，就是不是就在打扫民宿，然后休息时间就开始聊啊，聊一聊也是一聊就聊，就因为很多东西，我觉得刚刚讲到这个遗物或是器物，就人家不要的东西，这个都离。我觉得有很多故事在里面，因为我有说过结婚照被丢出来，对对，这是就是另外一个故事这样子，对对对对，然后所以就对啊，然后我也会有时候会有点困惑，因为上次就也是我们邻居的一个老伯伯过世，然后他的儿子跟媳妇就把他的书就丢出来，那有好几本是他的日记，然后就被丢到我们家的货车上，对对，那我有翻一下，可是我有点想看，可是我又会觉得这样好吗？我觉得那跟穿衣服有点不太一样。我觉得因为日记是很私密的，对，因为就是说，就说，所以我就看一下封面，然后就是
看里面，后来我想我还是我就想我不要留着，我只有留他另外一本书，他有一本书是那个什么抗日十五年啊，还是什么，就跟抗日有关的一本很厚的书就对了，就想说那把那本留下来，以后有机会可以翻一下。大概好，那我想说大概让人事物也大概都有讲一些了，那就接下来我是希望说你们现场的观众，对，可以来的朋友啦，大家也可以就是说聊一下，然后分享一下说比如你今天为什么会来，或者是你有没有想要问什么问题，或者是从我刚讲的，因为我刚刚讲的有点跳跃，对，你有没有特别想要知道觉得我说的不够清楚的，或是我一开始有说要讲就最后面我还是没讲的，是不是有，对，因为我没有打草稿，对，所以就是可能会有，因为比较随心一点。好，那就是可以的话，希望就是我们还有点时间，大家能不能一点点简单的自我介绍，然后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提问，那有提问的人就可以有奖品。我先把东西摊出来，看你们会比较有那个动机就对了。好，这样，觉得这个很可爱，你们可以穿着看。这个叶子做的小笔记本，这可能是巴厘岛的。对，有很多很可爱的东西。哎，应该这个女的，这个是一个小盒子啦，这个可能女生比较适合，大家都可以穿穿看。对，你有看到喜欢的，你再想一个问题也可以。还有一个，这个真的很可爱的，哎，我觉得我可以来做网拍耶。对，大家看，等一下，大家看这是什么？看一下，铺满，然后它的造型是什么？是吗？猜错了哦。河马。河马，对啊，其实我是一只河马，只是看起来像猪。然后而且前头进去的时候，它的尾巴就会动一下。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可爱。对啊，这个我有擦过，对，所以大家也可以穿一下。我很喜欢这个。然后还有一个，这个。这是同一批被扔出来的，可以看一下。对，因为我也会拿一些去宜兰，其他就是不是。这个都没看。这个是我妈妈今天给我的。我本来没有很想带来，可是我说好吧，那还是因为妈妈要求，我就把它带过来了。那其他的，很新哦，好新哦。对，很多啊，有的都是还没打开过的。对啊。哎，球球，你比较瘦哎，你要不要试试看这个衣服？好啊。对，这件我已经不能穿了。是吗？你瘦3公斤了。可是没，我跟你讲，我胖了很多，我胖了。很漂亮啊！对，我大概只有穿过3次吧。你要问问题啊，哈。好，大家都有看啊？有没有看到喜欢的？想好你的问题了吗？哈。好，我想好了。好，那我们那个球球哈，我先说今天为什么来好了，就是因为我在2005吧还是零几。我是去看了海彼得的帐篷剧，那个 Helen Frost， 然后呢，对雅虹印象很深刻，然后来啊，就开始跟他买便当。那时候还没有开店，是在那个古亭捷运站路口那边卖便当的时候，我就去跟他买便当。然后后来自己也参与了海彼得的工作，那在这个过程中学习到非常多，海彼得樱井大道导演。改变我非常多，但是过程中还是会有一些错误跟误解啦，还有甚至于吵架啊，但是都和解了，而且还继续在琢磨当中。然后呢，虽然我搬回台中家，但是我还是心系的海彼得的朋友。那如果有机会上台北，就希望多跟他们接触。那我也知道雅虹一直在做。工作包括之前的咖喱店，包括现在的这个回收的自由回收的工作。那这个过程
很辛苦，可是我今天听了我也觉得蛮感动，因为哎，这个过程中我想然后也获得很多，不只是物质上的。那我想问的问题就是，哎，你刚刚有提到那个阿宝导演在记录你拍摄你，他拍多久了？然后这部片子是什么？是十二月会上院线吗？我这样有点，这是有点自入性行销。OK， 反正就是那，是这样应我们特别来宾球球的那个提问嘛，哈，对，那就大家因为有看到阿宝拍的一些照片，那实际上他拍海彼此的纪录片已经有十年了，对对，所以就是，然后这部片子预计应该是十二月的时候就有机会大家可以看到，对的，那所以如果想没吃过我的咖喱，想看我的咖喱店的话，到时候那个纪录片里面也有一些片段，对对对对，那所以就是先帮阿宝宣传，谢谢阿宝，这个是有提供一些照片给我，谢谢。那影片是在哪里看得到？没有，就还没有上映啊。对，但是上映以后在什么地方？这个我不知道哎、欸，对对，就是你这个他们现在有在企划，他们有在企划，那到时候就是说有可能就是十二月的时候应该是可以看得到，好不好？然后他们就是说等这个场次确定的话，一定是会让大家知道的。对对对对，好，这样可以吗？好，那有没有跟回收有关的问题？我也很想要有一架打字机。哦，打字机啊，好，那你在你跟杨子轩联络，对，那台还蛮好看的。他是你经纪人吗？哎，不是哎，他我们是合伙人的，伙伴关系啦。对对对，那个我觉得那台还不错，就对了，你可以问他看看。我去问问他。对，要不要下次来办一个网络拍卖会好了？抢啊！OK， 好，那大家好，那就谢谢球球，好，对对对，謝謝，那我们要可是他不会讲中文的，从这边走，还是 everyone introduce yourself and ask one question. Yeah, if you have something you want, you can choose one and ask me one question about the topic. 算是仓库类的工作吧，然后因为我们也有在收一些回收，然后就刚好接触类似的那个，就是有去过回收厂的，然后就对你今天讲这个很有兴趣，所以就来了。然后我们在想要问的是，你说你之后还有一个新，就是回收的新计划？哎呀，这个下礼拜一才开始，这样是什么？是跟回收？那还是有关啦，只是说，因为我们刚前面有讲，我们之前都是收比较一般住家的嘛，然后再来下礼拜开始，我跟妈妈我们。就看这个办公大楼，然后再来就 OK 的话，我们住家的楼梯我们可以拿掉一些就对了，对的，因为我从七月开始的时候，我有去接这个办公室打扫嘛。对，那因为我觉得办公室打扫是我未来我也想尝试的，我想继续多尝试的原因是因为他的工作时间是有弹性的，对，然后就而且他一次可能就是两个小时、三个小时，对的。然后那像我刚刚讲的，从下礼拜开始的这个，就他不是只是单纯收垃圾，我们可能还是他公共的空间我们要同时去维持，所以他不是说只是收垃圾，所以基本上就是说我们等于说我们的重心会有一半是放在这个清洁的工作上，对的。那像我们之前这个住家的楼梯，其实我们也是需要去做清扫，可是它可能就是一个月一次，就是它不是那么主要的，主要的工作的重点是放在垃圾上。可是办公室的话，可能会就那个门面，可能是我们必须要就是要多去照顾这样。对对对，然后其实我是想要训练我自己清扫的速度，像我那个我做七月开始去做那个办公室吧，它大概50平吧。对对，然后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大概两个小时多一点点，对对对，就是说可能做基本的一个清扫而已，然后可能就是厕所必须干净一点，
可是这样一个多月，就一个礼拜一次嘛。嗯，我这礼拜去比较花比较久一点点时间，是因为他们前一天中元节拜拜，所以有烧那个纸钱，所以灰尘比较多。可是我在之前已经大概就可能不用到两个小时，大概一个小时四十分、四十五分，我就一样的工作我就做完了。所以你想想看，就是等于我可以。就是我节省了，不是节省，就是说我原来可能要两小时十分钟，可是我现在大概一个小时四十分，所以我就是少掉半小时。对对对，可是他们付我的钱是一样的。对，所以那所以我觉得我还蛮想磨练自己这个方面的速度。那可是不要说你为了快你就随便，这个是不行的。对的，我觉得说怎样就是说我们的一个，就是说你做的确实那又够，因为我发现就是有所谓的一个流程，你有没有办法，就是说。因为有时候一开始因为你不知道怎么安排那个顺序，所以你我花了一些时间在想我要先做什么，我这个先做还是那个先做，在这个想的过程中这个时间就浪费掉，或是一样的有一个东西我可以三个一起拿，我为什么要分三次拿，对对对，三个我觉得当我慢慢一个礼拜两个礼拜三个礼拜我慢慢磨练，我就知道这些时间是可以这样被省下来，对对，那所以我非常谢谢我刚刚那个我就讲那个罗东的这个芭蕉运池的老板娘嘛，因为我大概就是2012年的时候，我有大概半年的时间去每个礼拜去他们那边帮他打扫民宿，还有他朋友的办公室。对，那我觉得那时候就是说，就有这样那样的磨练的话，我觉得我有个基础在，所以这次就变成我觉得办公室这边，我觉得就是清扫的工作如果可以做的话，我觉得就是说他会跟回收会有点是另外一边，对，可是我觉得就是说。大家为什么要丢东西？其实是因为大家希望有一个比较舒服的空间。然后，对，像我去，这我要插一下你。我就是说我最早，我以前是不会帮忙打扫家里的，对。可是我会去做一个打扫，一开始是跟乐生院有关的，就是2005年乐生院的运动的时候，那时候乐清他们就发起那个去打扫的活动，那我就是去参加，然后。就是有他们那，因为乐生院是那种很旧的那种三合院的房子，然后那个屋檐下面都有那个梁柱嘛，对，我们这就是爬楼梯，然后去把那个上面的灰尘，然后就是用水把它擦掉，对对，然后其实就是光是那个灰尘我都写了一篇文章，对对对对，就是说对，所以其实我自己会就是我在做打扫的时候，我会一直去想到那个去乐生院帮忙把那个。这个梁很高，这个梁柱上面的积了很久的灰尘给抹掉，那个可能是有好几十年的灰尘在那边。对对对对，说到这个我要生气了，因为我的部落格，我的脚踏车储南部落格就不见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对啊，好像有些部落格就是你如果都没去动它，它就被拿掉了。那你自己有文章存起来吗？我自己有存啊，对啊，可是他们就我不知道，我就觉得好像是说部落格这东西是他决定要停用就可以停用了，可是吧，没有啊，以前还那个的，那叫什么秀，那个像我名字我都忘记了，对啊，不然有一次突，因为我很久没有回去看嘛，就突然发现说，哎，我那个，那只要啊，就是有文章，我要想连回接回去的时候，发现那篇文章，就是那个部落格已经没了，对对对，所以你有兴趣吗？你们不太问我的那个新的计划，对对对对，大概是这样子啦。对，那当然二手店这个部分也会有感兴趣，可是因为我没有办法同时做那么多事情，所以卖二手的东西可能主要是看我的朋友他们有没有兴趣，然后我们可以一起谈，可以一起办好玩的活动是 OK 的。可是我可能没有办法，就是去花太多时间在这个二手的物品怎么卖，我比较没办法，对对的。对对，大概目前是希望，对，可是搞不好明年我可以来讲那个打扫，因为我觉得打扫也会有很有趣的东西。我上次去帮阿嬷打扫，真的好痛苦，因为他们家有一点点脏，因为他很老，他88岁，然后他先生91岁，对啊，就是老人家嘛。那家里就是因为家里就是有点复杂，应该怎么讲？就反正家里像没有人可以愿意做打扫的。所以就是平常阿嬷自己弄，可是老人家他真的没有办法做到太清楚，就是没有办法做太仔细。所以我在想说，我觉得那我会觉得有机会去帮老人家打扫，那他又可以付钱给我，我觉得还蛮好的。而且其实我是有希望有机会再去找那个91岁的阿伯聊聊天，
对，因为我去打扫之后，那因为我没有帮他打扫房间，就是公共的区域，就是他们的客厅跟外面的。那可是我还是有帮他大概拖一下。他的房间其实是日式的感觉，就是他做的是我们这种大楼，可是他里面的格局那个感觉跟日本的感觉很像，就对了。那因为你算他年纪，他就是出生在那个日本时代，就对了。对，那对了对了，大概这，所以我觉得就是每个长辈都有他们的故事啊。那而他们这些故事可能是他们的孩子都没有人有兴趣听的。对对对对对，就有点讲，大概讲我有时候比较感性一点。OK， 好吧，我们下一位，差不多又超过时间了，来来来，好，嗯。我今天来听音乐，因为我工作的地方是某个商圈，那商圈每一家店几乎每天都会有产出很多的那个纸箱啊，那些资源啊，所以是来听听看。那我讲这个时候说的话，就是说，我发现有一个情况，就是说，其实收久了，那些资源回收的，它会有地域性啊，对啊。那所以说，它之间的分配是怎么样的形成啊？有时候会争吵，反正看，就是说，他们有时候私底下会比较有优势的回收者会恐吓比较弱势的，对，说哦，这是我收的。你不要给我来收，我看到他来收到他常收的地方，就会去赶他，啊，两个就会在吵架，这样。我想这些问题啊，因为我们那是商圈嘛，那跟你的社区的情况不太一样。我想问一下，你有没有遇到这样的状况？那试一下，如果你是当事者，或者是你是给资源的人，你要怎么去妥协？对，因为一般我知道说，有的店家他是会固定给谁，那可是有的店家他的态度是，反正我放在外面，你们想拿的人都可以拿。对对对，可是像我的话，如果我看到，一般我都会先问店家。对，可是我觉得这是礼貌嘛，因为他虽然放那边，可是我不知道他是不是要拿给谁。因为像有些人给我妈妈，就是我们说哪些是固定给我们的，我妈都会自己去收。对对对对对，然后当然他跟我们另外一个阿姨也有一点点，就是因为前阵子就。有一个收五字楼梯大哥的回收会给我们，对，可是后来这个阿姨就可能去跟他说，哎，我去帮你拿，然后回收给他，就类似这样一个状况，就等于他那个人那个大哥他的回收本来是给我们家，结果现在有另外一个人去，就会也当然会因为这样子有点不愉快，就对了，对的，可是后来就是反正后来就是我也是跟妈妈说，因为其实我们自己的量也很大，对对，那就是说其实后来像我们就像那边的回收我们就不拿。对对，因为我觉得就还好，因为我们自己的东西也很多了。那那个阿姨她可能她也需要这个东西。对对对对，那可是我觉得就是说，店家哦，因为其实如果让他们自己去决定的话，那有可能真的就是比较凶的人可能就会拿到。对，因为你们在商家的话，我觉得，因为在我们社区的话，我觉得我们因为大家都是老邻居，所以其实大家都有默契在。比如这个机车好像是我妈收的，然后。隔壁可能是那个阿姨去收的，他们都知道，所以也不会比较不会说去，就是说有那个默契在，对对对。那我觉得商家的话，就是要不然你就看你有个方法，就是你先不要拿出去。对对对对，因为像这样那个以前有一次过年有一段时间，就有 Seven 我们家附近的 Seven， 然后就有个他们店长啊，就是跟我说啊，因为来收他们纸箱的阿婆好像就是家里有事，就那段时间没有办法去收，所以那啊，因为我常常就是那边买咖啡嘛，所以他就问我说，那如果我到他们那边去收垃圾的时候，要不要顺便去拿回收？所以有一段时间就是我进去跟他拿，对，可是后来阿婆回来之后，他就没有办法给我说啊，没问题，因为我只等于就是阿婆不在的时候，我帮忙去拿。那这本来就是阿婆在拿的，对，所以除非你那个纸箱是放在店里面，对，这是一个方法。那我觉得放在外面，因为你们也不可能派着一个人在外面顾着啊，你们自己也很忙。对，那东西如果放在外面的话，外面人要怎么争吵，那可能就比较没办法。对，对，这我觉得有一点点无解啦。对对，就是说，我觉得这个问题可能会越来越激烈，因为像纸的价钱越来越好，对，所以如果你看等纸涨破5块钱，甚至涨5.5块的话，就是现在很多人都是以前纸可能就是书都丢给我们，可是现在我在回收厂看，有的人就是一叠书，他就急着自己再去卖了，因为他也知道现在纸的价钱比较好，
那一趟去十公斤或二十公斤，二十公斤就100块啦，快100块了。对，像现在有这样。对啊，4.8，铁3.3，铝罐26块。就有一，可是有一些比较我没有经手的，我比较知道的大概有这些。那有一个我啊、哦，衣服，像衣服价钱很差，以前大概4块5块，现在只有1块钱。衣服也可以选。有，因为就是其实衣服它有一个，它就算公斤的啦，就算公斤的，对。那一样我有去查，就是说有一个说新闻的说法，说是因为像那个中国大陆那边的，因为他们现在也大家开始丢衣服，所以他们丢出来的旧衣服比我们更多，就像在整个世界上，就是整个市场上，就是旧衣的供给太多了，对，所以才造成这个衣服的价格下来，就对。因为就是说，我刚看你，我以为你的那个就是资源的，就是很基础，可是我发现你那个蛮有规模的，已经开始一顿半的工那个货车了。我们那个1.8啦，1.8，你是怎么直接跳的？还是一开始就？要慢慢慢慢慢，因为我们那个货车是因为我们家以前是装潢公司，所以有一台，对，我们本来就有一台货车，所以那货车上面还是写着什么的某某室内设计有限公司。对。因为像我们回收啊，我们看大部分我们那都是推车。那我们那个比较优势，他就骑摩托车，后面拿一台推车，对，每天跑很多。对。我有一次，我 pop 下班之后，然后我那天就想，那时候我想减肥，所以我就想从古亭站走回家，然后就走到那个光华商圈，就那个电脑街，我看到一个大姐很厉害，她骑机车这样子，可是她拿的回收物大概是她的4倍吧，就非常的宽，然后他没有办法回转，然后刚好我走路走经过他，他就叫我，妹妹你们帮我一下，因为他要回转，可是他如果不小心，他可能就会翻车还干嘛，所以就是我在旁边帮他扶着，然后让他慢慢，就是等于这样是机车嘛，然后他整个后满满的后面全部都是东西，真的很难想象他这样怎么回转，他可能他前面也都绑东西的，对的，对的，这样，然后就终于，那我就停下来帮他回转。对，那我觉得，然后就是，那你可以看到每个，就尤其像那种铁牛车，那个也很会载东西。对，我就被那个阿伯笑过了，他就说，哎，我说我载的东西，他问我一趟卖多少，然后他说他随便一趟都卖的比我多。对，但我觉得在回收厂蛮好的，就是说也对，一般会开小货车的人都男生比较多，然后我好像。女生很少就对了，对，所以我可以开小货车去回收厂卖，而且几乎每天去，对他们来说就是还蛮神奇的啦，对，然后那个，然后像那有时候其实会有人羡慕，就会觉得哇，你们今天你们车很大，因为有的人可能就是车比较小啊，然后我会觉得说，哎，你一个女生可以这样开小货车来，会觉得哎还不错，对，所以我也很。就有点点虚荣心的被称赞这样 ，OK， 好，这样可以吗？好，谢谢，来，镜头不用拍我。好，嗯。第一个，然后回馈就是因为我自己工作是从事法律工作，法律工作，那很多资源回收业者他不懂法律，那常常会被当场切到嫌疑犯，被移送法办，或是说他可能晚上去回收的时候，没有人。有铁门拉下来，他也找到人问，或者说我这样讲不礼貌，就是说既然起到心，他可能有经济压力，他可能肚子很饿，他需要捡一些东西回去，所以他不确定那个东西是不是有人要，他就拿走。可是拿走的时候，主人才会说那个是我要的，你怎么把我拿走？我又没有说要给你，所以常有这样子的一些误会啦，哈。那所以这个部分可能。要从事资源回收，更要小心一点。对，因为你刚才有讲到，你会去问人家说这个可不可以给我，或我可不可以拿，你还有必要。可有的人可能找不到人问，或他可能看到路上就捡走，反正就是常常被当场切到嫌疑犯。但最后检察官可能不起诉处分或缓起诉，因为刑事诉讼法有一个违罪不取的规定，就是你拿东西很少，就算你行为构成犯罪，也可以不起诉。可是不管怎样，你被抓到警察局，可能还留了一个晚上，那你也会紧张，还好说被带去的人，所以这部分可能要小心一点。
第二个，因为现在的资源，其实每个人，我等一下我会带拿东西啊，哈，没关系，因为我自己的东西很多，很多都用不到。那给我的。没问题。为什么？因为有时候有朋友送我一些纪念品，比如说日历、月历，还有那个年历的记事本，品质很好。因为人家送东西不会送太差的，可是我用不到，我没有用那个的习惯。现在谁还在用那个纸本笔记本？都是用电脑、用手机，对不对？那我就用不到，常用放一年、两年、三年，拿出来看，可是那已经过了，就没有价值，没有价值，你知道吗？去丢掉，然后去丢掉，可能被像你们这样的自由回收的人捡到，会觉得怎么全新的没有翻过，然后丢，好浪费哦。可是人家送东西是好一点的，不好意思不收。不是，有时候去参加一些活动，我们就会想征答有一些纪念品的哈，那拿了用不到，然后。反正就是类似这样的，所以你常会捡到一些东西全新，然后包括衣服，然后回去之后发现穿不下，不好看，一时冲动买的，或是买 A 送 B 哈，那 B 又不是我喜欢的，所以你总会拿到捡到一些全新的东西，甚至吊牌都还没有拆。然后那个因为所以我其实东西还蛮多，但有一些东西就食之无味，弃之可惜，你可能只要搬家的时候。你平常不想要动，那搬家你就想要清掉，把它拿出去丢。那再来就是说，因为我在台北工作，老家也在台中哈。那有一次我刚好工作搬也是搬回台中住的时候，那我就刚好有些空档就清理我那个房间的东西啊，教科书啊、讲义啊一大堆，整理了很多，一下带坏，我还是跟我妈借车开着再去回收厂卖，一大堆东西那个。总共才卖了132块，我不用你记。你什么时候去卖的？民国1994年底。那我一直说，那我就常常在想，那路上你要捡多少纸箱才能够卖到132块？因为那个教科书是很重的，那讲义啊，那个都有危险，那个法律系那个教科书的，而且法律的书，因为法律常常改书或六法全书。你可能每年都要买新的，但是那个东西其实是很重，它累积很多东西，一大箱，我都快搬不动了，然后开车载过去，然后才卖132块钱，然后我就觉得你要减多少才可以卖到足够你的生活？那职业不分贵贱，那可是做劳力的工作，可能你年纪越大，体力会越差，就像你刚刚讲的，可能还会有职业伤害的问题。那你看这些。劳力工作造成你的职业伤害，赚的钱你可能去看医生、做复健、针灸、推拿，可能都不够。那我就是有点好奇，就是你跟张正是大学同学，大学同学，那你是读政大工勤？没有，念财务管理系。政大财管，对，政大是一个非常好的学校，财管系在台政大商学院在台湾是非常顶尖的。对，我是第一届毕业的，对。那所以，你受过很好的教育，那我说当时可能家庭栽培你去念政大，跟你自己去求学的目的，大概不会说期待将来从事资源回收业，但我知道你的资源回收业利润很好，有一家股票上市公司叫做可宁味，现在股价是166.5，比中华电信还要高，那它股价最高曾经到259块。因为股票上市公司，我一直做资源回收，可以做到上市柜，非常不简单。可宁味哦，没听过。对，上市柜很久，因为我们现在每个人家里手上都有3C电子产品，对不对？那用久是不是会坏掉或丢掉？对。那因为那个主机板或零件上面会有一些贵金属。对，稀有金属啦，稀有金属。贵金属还有黄金，稀有金属也是，所以很多人就去那个去收这种，就是那个旧电脑一台100块，然后把它拆出来，塑胶给卖塑胶的钱，然后主机板还可以零件拆一下，然后去熔掉，然后提炼出黄金，那可以卖很多钱的，所以有人做这样子的生意赚很多钱，这样自由回收。再就是前几年有一个。发生在彰化的一个重社会新闻，就是说有一个资源回收厂的女儿，然后跟
资源回收厂的员工交往，后来好像被绑架还是怎样，好像那个 女生好像被男的绑架，好像还有撕票，但是回收勒索了2000万，那家里也就是去付钱给这个歹徒这样子，那时候才引起人家重视，说原来资源回收也有那么大的利润，资源回收厂可以拿出2000万去使啊，这是更早之前，我一直说。可能基层的人赚钱很辛苦，可是如果你是一个中产的话，他如果是中间的，对对对，你可能还不错。那因为我以前工作在台中工业区上班的时候，我那个公司是做纸器的，那纸器你知道那个纸都会有一些边边屑屑，譬如说做纸杯、纸盒、便当盒，就是有一些材质会有一些边边，只要讲那你不要的，可以把它收集起来，用机器把它。本成四四方方，那你可以卖钱。但就固定来说的那个老板是很有钱的，也就是说这个行业其实很早，小就知道他利润其实是不错的。就说这几件事情嘛，那保护呢是，就是说你可能是被期待说，读书是不要让你做那么辛苦的劳力工作，那你这样子会不会不符合大家的期待，或者当初自己的想法？这还好，因为我从毕业，因为我大学就有在打工了嘛，就是在 pub 工作，对，就是我做的工作一直都是这种，就是我没有去做过正式的上班，就对了，对对，那就一直放音乐，在放音乐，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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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前是吧台啦，然后后来有做就是做放，就是放音乐。然后研究所，我研究所的时候是有去当老师的助理。我大概就研究所的时候是研究所是念民族学，对，所以那时候有去中研院当老师的助理。大概有那半年是我比较可能比较符合大家的期待的一个阶段，对不对？可是我觉得就其实自己很清楚，就是那个学院不是我想要走的路。那我觉得特别是我碰到帐篷之后。对对，我自己我觉得慢慢比较清楚，就什么东西是我不要的。对，那就开咖喱店是一个过程。对的，可是开咖喱店，后来我算一算，我5年我帮房东赚了100多万。对，可是我店在古亭站，它很小，我的店面很小，我一个月是26000，所以我5年我给了房东超过150万就对了。对的，那我还要缴税，然后你懂意思？对啊，然后就是说。就我自己都会想，哎，那我开一家店，对，然后到底是为了什么？就感觉到，哎，你好像是一家店的老板娘，对，而且我就是那个什么校长兼壮钟哦，就是我也要煮东西啊，我也要打扫啊，就是什么都要自己来，对对对。然后，所以，对，我觉得大家学习很多，可是就是说，其实自己就会觉得，那我就那时候其实结束的时候一点都不会觉得可惜，就是一个阶段，对对。然后我会觉得说。像我妹妹在银行上班，她每天7点半出门，回到家7点半。对对对，对，那可能她现在钱赚的比我多，可是没有关系，我觉得我以后赚的不会比她少。对对对，我下次再帮妈妈赚钱没有关系，对，因为就是先帮妈妈嘛。对啊，可是就是我觉得，如果我真的能够好好学习的话，我放下我的姿态，对，然后放下我的身段，然后而且我觉得让我最。我觉得这个工作是，我觉得让我可以看见，因为有一次跟我有朋友是红红导演嘛，有一次在聊，就哎，因为以前咖喱店他常来嘛，就连咖喱店接触的都是一些文青啊，所以那因为我们热身的关系就认识很多就是做运动的朋友，然后所以那时候咖喱店的时候是虽然我不能出门，可是我都知道说哦今天哪里有抗争，因为他们可能。就是抗争完之后，可能就会到我店里来吃饭，然后就会跟我讲一下说，哎，哪里怎样，什么什么什么事情。就以前大家接触比较多的是文青，那我觉得做回收业之后，就是你走在路上会跟我打招呼，大概就是老人家，我们社区的老人家，还有他们的看护。对，我认识好几个我们那边的看护，对对。那加上我爸爸现在也有一米级的看护阿姨，对，所以那其实我是因为开始走入这个。做回收业之后，我觉得就是我有学几句那个印尼话，就是为了我想跟，就是他们我在路上看到他们，我可以跟他们打招呼，对不对？那我会慢慢学习的。而且我觉得就是说，他可以让我，然后让我可以看见，真正看见台湾吧。如果真的要谈讲台湾的话，对对对。然后我觉得
就是说，那像你看张震他们经营这个书店，对不对？那我们知道说，哎，像有多少已经六十几万的这个就是所谓就是这个移工，然后像前阵子不是有个应该是越南籍的吧，逃跑的移工就是被开九枪还八枪就死掉了。对对，就是今天如果对方是一个我们本地人的话，警察会这样做吗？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关于，就是说我跟就是说从我的这样的一个回事，所以我有我可以跟他就说，嗯，就是我推着手推车会让他们觉得我跟他们是比较近，就是他们会愿意，就是我觉得就是那种感觉。那有的是可能新来的我们比较不熟，可是也很快就是能够打招呼微笑这样，然后慢慢，然后因为有的就是跟安妮我们比较熟，就有时候会来我们家串门子，对对对对，然后所以其实慢慢的就是大家也会就是，可能因为我们工作都很忙，对，那我也知道他们工作也很忙，对，可是我们有时候就是，可以有时候我记得上次有一个是比较刚来我们这个社区的，然后他就来我们家做那个咖喱酱，不是咖喱酱，辣椒酱，因为其实印尼人很喜欢吃辣椒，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说。符合，就是说，就是说，每个人你去，就是说你就是你敏感的去过你的生活，对，然后你有没有办法从里面去发现一些什么东西？那个东西跟这个社会，就是说，好，今天，好，假如我当年也真的像我妹一样去银行工作，或是去玩，但我很多朋友像他们都是可能都是什么乡里或是干嘛。可是我跟他们都没有联络了，应该没有吧？真的，就我完全不会想，那我也不会想坐在那个办公室，就那种，我不会想坐着工作。而且我觉得回收业有这个工作对我来说有个，就是它是一个比较几乎不会制造垃圾的职业。嗯，对。然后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你看，像我剪咖喱店，我还是会做，我因为我还是会要买东西，我还是会制造一些东西。那我觉得这个职业，我就是说，真的，如果从我觉得我会还蛮乐意的，对对，可是我自己要小心了，就是我比如我可以做多久，对对，然后就是或者我可以怎么转型，所以我会希望说，接下来是跟这个清扫的东西的，可以自己去找一个，因为我是真的蛮想帮老人家打扫房子的，因为像帮那个88岁的阿嬷，她很在乎她的窗子外面很多灰尘，可是她年纪大，她没有办法。对啊，那因为我做帐篷，我喜欢爬来爬去的，我就说没问题啊，那个水来，我就爬出去，坐在那个铁窗上面，就是帮他把外面东西弄一弄。对的，大家没有那么难。对，那只有就我会觉得，哎，如果有人家有需要的话，对，大概是这样。那我觉得，嗯，就那个，我那个同学再问一下，从事清洁工作跟开餐厅这两件事啊。你妈妈会不会说，如果你要做清洁工作，就不用念这么大，不用毕业就可以做。就说你要开餐厅，你就不用读那么多书，你就其实还好哎、欸，是还好，因为我是念国立大学，所以没有花太多学费。很多时间成本，四年可以，如果你去工作，可能可以赚很多钱。我也不，可是我也可能花更多钱啊。我下一个月哦，我觉得我应该我的开销应该，就是因为我吃住几乎在家里嘛，那偶尔跟朋友出去吃个东西啦，可是我很省啊，就是我很省啊，就也不是很省，因为没有想要买东西啦，对的啦，跟一天最多就是花个200块，对的啦，就没有，好像我身上没有什么是买，只有这个包包是我妹妹送给我。对，那其他有的，就是我没有想买东西，我连我像工作穿的那个球鞋是我那个宜兰那个包家院子老板娘，我上次去，我一去他就拿两双鞋，说他女儿穿不下，就他女儿长大了、啊，所以那我脚比较小，所以刚好他女儿的球鞋我就可以穿，所以我就有那个对我来说就是新的工作鞋，啊你那有了。回收你总不能叫我去买个2000块的球鞋吧？我倒会真的舍不得啊。那可是有人家也是 Nike 的啊，那只是小孩子的脚长大他不能穿了，那就给我穿。我觉得这样很好啊，类似这样。那我觉得我父母的话，其实我看我做帐篷剧，他们有时候会来看，对。然后我觉得他们虽然他们没有说念什么太，他们没有念什么书，对。可是我觉得他们对他们给孩子的空间还蛮大的。那
我开咖喱店的时候，我爸的确有反对，可是他的前提是他觉得太累了，太辛苦了，因为他以前自己开过那个装潢公司嘛，他知道就是说，就是今天只要你自己当老板，绝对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对不对？对。然后我觉得就还好哎，而且你看我今天可以来演讲。对，我今天就是提早离开。那我们隔壁邻居说，晚上有事了。我说对啊，去演讲。对，然后他就，或者我跟回收厂，因为要拍照，我也是会要先讲一下嘛。他们就会觉得，因为他们有的人知道我有在做帐篷嘛，对对对，那已经觉得我这个人有点奇怪啊，怎么做回收还有人要找你去演讲？对对对，可是我觉得。就说像今天，就说为了今天来，其实自己的确有想，虽然我今天讲的还是有点乱，对，可是我觉得透过有这个有机会，就是跟大家聊一聊，其实我觉得自己同时也在做一些整理，对，那里面搞不好有些东西我可以拿出来，自己静下心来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写一篇短文？对，比如像旗袍，我收到第一件旗袍是我大概我20出头的时候，我一个朋友他从罗东，他说在路边捡了。叠旗袍，对对，宜兰的罗东，因为他自己本身是做服装设计，所以他可能刚好这个他会比较留，他注意，他看到，所以他就带来一家我们那时候一起去常去的店，然后就送给我，然后还有其他的人，那是我拿到第一件白色的旗袍，那个20几年前我拿到，我到现在还留着，对对，然后就是我觉得就是，对啊，就是就光是就是这个东西就是，那从那件旗袍到后来的旗袍。对对对，这个都可以写，这个都是很有记忆吧，对，然后或是对的，大概这样子，对，那我觉得就明年的，不看看看明年有没有机会再来哈，来的话可能可以讲另外一个东西，对，这还好，我觉得我就，而且我也没有怕失去什么东西，就还好，对对，我觉得就是我觉得先看，好好的做，好好的学习，对，然后再看下一步可以做什么。搞不好我会开清洁公司也是有可能的。哒哒哒哒，这可以吗？哒哒。没有，我有些朋友是很佩服，我觉得居然可以跟妈妈一起工作，他们觉得很不可思议。哒哒哒哒哒，那当然，我觉得这个的确是一个挑战。对，然后可是就我妈妈昨天还包一个红包给我，她说你今天说你明天晚上要演讲，这个给你，就祝你演讲顺利。就我觉得我妈是真的，她很可爱，所以我一定要跟她好好学习。那我希望我到她这个年纪，70几岁的年纪，还可以像她那样，就是对很健在，就对了。这个一定要跟她学，就对了。对啊，这样可以吗？啊，谢谢，好，然后再来下一位。我想问那个刚跟雅茹提到，就是对，那我现在也不怕死，现在也开了一个店，然后也是当老板，所以等一下就赶快回去，还是要回去顾一下。然后但是因为在开店之前，我也在雅红那边，就他当时家里资源的时候也去帮忙，就是他刚说他哥哥背受伤的那段期间就去帮忙。待个一天或两天，然后但是那时候我做等于我就做下午时间，然后确实那个时间，等一个下午4个钟头，反正就是要把我刚刚说的启动，然后其实时间是蛮紧凑的，很赶，几乎只有中间有一次片段可以休息一下，然后就结束了，结束我也想赶快拿到钱就跑。就可以休息，看看。所以我来说，我虽然中间去做的那一两个月，可能也有自己也有挑到捡到一些觉得也还不错的东西的。但对我来说，我就并没有太多的感触，或者再多的再去想这些，包括他的经历这些人事物的。然后包括我自己一向对那物件的情感记忆就比较少。缺乏的，然后，所以听到雅虹提到这种种，就觉得确实他把他自己做的这些经历，他可以有很多收获。然后包括他刚提到跟他妈妈之间的关系，因为我们以前认识比较做剧场关系认识蛮久，我
虽然以前没有顾妈妈，大概听到他跟他妈妈之间的关系，就是这样，可能比较距离。那但是现在他可以回到家里，住到家里之后，跟他妈妈一起工作。我是真的觉得他跟他妈妈的关系，跟他爸爸，包括他们居住的环境，因为他刚刚说，虽然东西堆在外面，其实家里面也是堆到，客厅也还是堆了很多东西，因为外面有些，比如说可能可以人家要回收的，会放在家里面，所以其实家里面也是堆满东西的。然后那个其实包括外面里面，其实虽然除了很杂之外，还是会有味道。对，我每次偶尔还是很记得那味道，但是雅豪回去帮忙做的时候，感觉味道也慢慢变淡，还是我变成去多次比较习惯一点。就是说，就是雅豪去，所以包括他家环境跟他妈妈、他爸爸之间的关系，我有发可以感觉到，包括今天听他讲是关系是变得是，跟以前不一样，也不可以说变好了，或者说更变得比较可以愿意了解，比较互相了解。然后我虽然没有提问，我可以还是可以有礼物。你要哪一个？我要那个河马。好。我现在要存钱。现在很看重钱。有啊，他店里面他从那时候来打工的时候就有一个木箱子，那时候很好笑，因为那个木箱子一直放在那个楼梯间，那我跟我妈都没有拿，因为木头等于要穿垃圾，所以我们就等希望有一天他自己用垃圾再装起来。就小段来之后就说，那个可不可以拿？他觉得很好看，所以这个他就把那个木箱子就带回家了。然后后来开店的时候，这个木箱子现在就在他的店里。对的。然后我有贡献一只那个什么牛角，就是应该也是前年过年前捡到的，就牛角。然后还有一个那个什么东西，反正就是那个农村曲，一个那个筛，那上面有一些农村的造型。对，因为那时候可能就会觉得，这应该不会有人买，可是会觉得还蛮适合小段的店，就会，我会有时候会这样子啊，我就会觉得这个东西可能谁适合，就会拿去给人家。跟小段讲一件事情啊，对不起啊，那个我赶快讲，就是你刚有提到逢年过节你妈妈会买小礼物送给清洁队员这件事情啊，不是小礼物，就饮料而已啦。对，可是因为。清洁队员是广义的公务员，那他可能会有廉政名誉的问题。你们断了直播，赶快停掉。不是、啊，那个我觉得没有违法，可是会造成他们压力。OK， 就像我自己在公家机关上班，没有民众常常不好心。OK， 好。比如买一些东西请大家吃，可是我们会有压力，因为我服了机关规定，如果人家请你吃，那如果你单一哈，一件一个人如果不超过500元，全部加起来不超过1000元，那个是可以的。可是如果你送太贵重的东西哈，是要跟政风室登记的。所以对他们来讲，因为那个清洁队也是广，就受雇公家机关也是广义的公务人员，如果你拿东西给他可能会有压力。OK 好。那如果只是说，比如一瓶漱口这种，应该那没有应该还好，可是不要说一个礼盒这样子，对，就总价一次的总价值不要超过1000块嘛。一千是说，譬如说你送给清洁队，这个队，不要超过1000块。你说我这个是，请大家吃，比如说中秋节快到了，请大家吃月饼，请大家吃蛋黄酥，每人一颗，类似这样子，可以。可是如果你说每人送一盒月饼，那你可能是没有，对，肉粽嘛，它是破肉，就还好吧，一颗肉粽，对，好，那我再跟他提一下，就还好，我们也不可能送贵重的啦，我觉得妈妈送的基本上就是一个小小的心意，对，一般人来讲真的没有问题，就是人之常情嘛，对，但是在因为在公家机关现在会比较敏感，好，谢谢。好，小段还要讲吗？没有。OK， 好。好。他拿河马了。要颁奖典礼，要拍一下，拍一下。啊。很怕别人抢。对啊。哦，感谢，感谢。好。再来一瓶。我先。
讲一些那个我感受到的东西，然后之后再提问。就是之前我们有一个亲戚，不是住在家里的那种直系的亲戚，就有某一个也不能算远亲啦，我觉得还好，没有很远，反正就是一个亲戚他过世了，然后他有一些那个也不算遗物吧，就是家里的被子或什么，可是有些他根本就没有盖过，然后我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区分的，总之就是他那时候过世的时候，然后他的那个就是小孩就把一堆东西都丢出来，然后里面有很多，比如说像我刚刚讲的那个被子，是蚕丝被是新的，然后可能那个时候可能是那一位长辈买的，对，但是那完全没有盖过，然后他们因为那个可能一床也要10000多吧或者什么，然后可是他们就是直接丢了一些东西出来这样子，然后我就跟我妈说那个，因为我们可以去捡一些回来用，就是我就说，哎，对啊，因为你怎么就是反正就没有不会有什么觉得怎么样这样子，然后就觉得哎奇怪，那个明明就没有人盖过，为什么他小孩会觉得怎么样？反正就是我那时候我就觉得很难理解这样子，然后因为比如说像我们平常在公司的时候，会常常就是有客人来或什么办聚会，然后每次都会多很多吃的，或是就是便当，但是也不是很不好的便当，可能是很高级的便当，可是大家都会觉得说这一餐吃剩了，然后这些东西我们就不要，就是会有一种莫名的让我觉得很浪费的感觉，就是我就会想说，哎，奇怪，你到底是每个月赚多少钱？为什么可以这样浪费东西？或是比如说叫了一整桌的菜，然后大家都觉得就不好吃啊，或是比如说披萨冷掉了，我就不想吃的那种感觉，然后就觉得哎，那就是那种消费行为让我有点没有办法理解，就是他可能不会，他可能薪水不会比我低，但是我就是觉得说奇怪，你到底是赚多少钱？你为什么可以这样子浪费？就是常常有那种疑惑这样子，然后所以有的时候就是比如说，哎，如果有多的便当或什么，然后我就说啊，我可以带回去，然后他们就觉得说，可是你们家不是有开火吗？为什么你还要带便当回去？我说，可是这可以吃的东西呀，而且就算我们家有开火没有关系啊，我可以跟我家人说，哎，我今天我们公司有几份餐盒，我们晚上就不用煮了，我们就直接吃这个热一热，因为它并没有坏掉。对，然后他们都会觉得说，就是也会有人觉得说，可是你明明看起来不会不有钱，就是你明明看起来经济不错，那为什么你还要做这件事情？就是他会觉得说，大家都会觉得说，哎，这些东西就是它好像不值什么钱。但是对我来说，就是好像浪费食物的这个行为，或是有时候让这个行为会让我觉得很奇怪，就是他好像一直跟阶级，或是一直跟这个东西有没有价值的那个金钱扯上关系的感觉啦。然后对我来说是，就是对我来说是很吊诡的，就是不管我这个月赚多少钱或怎么样，我觉得我不想，就是我觉得不代表我就可以浪费食物或是怎么样。对，然后对，所以就是我平常就是我会觉得，哎，如果比如说，哎，大家一起吃饭或什么，如果有剩下的食物，因为这其实是我们一起吃的，不是如果你在乎比如说干净的问题或什么，但是这是我们这几个人吃的，那我们这几个人带回家应该可以吧。对，可是有些人就会觉得不要，它是剩下的，他就不想带回去的那种感觉。总之我不晓得，我不知道如何去区分那种价值观。对，然后像就是我刚好听到一个很有趣的，就是你说那个旗袍的部分，接下来是提问，就是旗袍部分或是衣服的部分，你觉得那是可以穿的，可是有一些很私密的东西，文字的东西或什么，然后可能是我不知道那时候看禁忌，或是你觉得不敢去碰触的，或是比如说，哎，他看过的书，可是他可能影响到你，比如说刚刚那个北北那个什么抗日什么几年的那本书，或许会让你因此而接触到，比如说你说东北的那件那个毛皮，
然后因此而让你接触到了比如说满洲国的故事或什么，就是那个界限对你而言哪些东西是你觉得你想要再更深入的，就是从这一个，这可能不是只是一个工作，它或许是你这个生命的历程里面的很多感受，就是说在这个工作过程当中带给你的生活上的感受的很多点，然后我只是想要更深入一点，就是你对于那些物件的，就是你好像有一些禁忌在，然后但是我又不确定那个到底是不是禁忌的那个部分。觉得就是可能是就往生者的衣服我们不要碰比较好，可是 就我就觉得还好，可能就我刚讲我第一件旗袍就是人家从路边捡的，我穿了那么多年，我拥有那些旗袍已经二十几年了，我也没有怎么样过，对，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是衣服还好。那我最近也有认识的朋友，他的妈妈过世了一阵子了，然后他也问我说，哎，那因为妈妈还有一些洋装问我要不要收，我说好啊，就是因为他妈妈跟我年纪不是年纪，跟我身高差不多，对，然后他觉得我应该可以穿妈妈。那我在想，他会舍不得丢掉，应该是那些衣服的状况都还不错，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衣服我是觉得还好。那我觉得文字的部分是我会觉得，就是那个比较是很个人内心的东西，我会觉得除非是得到他的允许，所以我。就那你问我这个那个差别在哪里，我现在也说不上来，就是一个直觉上，对，就是当我看到他的日记的时候，就已经是被丢到我们家货车上的时候的很多本，大概因为他都有写编号，因为我本来以为是什么什么什么小说全集或干嘛，就打开，因为他外面他是用那个精装的，对对对，对啊，然后就说我本来有想看，可是他字是有点丑，对不对？后来是因为放其中一本的第一页，他是写着我的这一生，有点类似说我的这一生充满着挫败，类似是用挫败这样的一个字，对不对？然后就所以自己就会在想说，那就是他应该是蛮他如果以他是可能是从大陆那边就是跟着国民党来，或者是怎样的状况来到台湾的，对对对，对，就是那时候我就。就是他这样子去定义他，就是去看他的神明的，就是我会，其实我也会害怕他会不会写很沉重的东西，对对对对，然后就会觉得自己或许也没有办法去承受那么多东西吧，而且有十来本呢，对啊对啊，那我是有，像我们还有时间讲吗？对啊对啊，现在几分了？十点了啦，就已经太多了，我下次再讲。因为就是刚刚类似你那个，就是因为我有去看一个小朋友的那个周记就对了，对对，那时候也有发现，从他的周记有，他已经长大，因为是后来被丢出来的，对对，可是就是对对，那所以这样就因为就是我刚刚讲那个结婚照被丢出来的，他们同一户，他们是同一家的，就是他们那个礼拜在大搬家。对，就是很多东西被丢出来，对对对，所以然后来我有碰到妈妈，对，然后妈妈说他们要搬去别的地方，所以因为搬家，就很多东西被丢出来。那所以我本来以为说啊，那可能是担心妈妈，类似因为我看到结婚照被丢出来嘛。那后来从他这个已经长大的小孩子的，他小孩应该已经长大，那他国中时候的类似周记还是日记，然后有写到说啊，那原来是爸爸已经过世，就是有写到爸爸过世之后妈妈怎样。所以就是说，既然是应该是妈妈带着他，就是照顾他长大，对。可是不过他们，那我在想，东西那么多东西被丢出来，他妈妈丢了十几双鞋子出来，都很多是新的，就十几双，对对对对。然后对，所以可以预期他们应该是搬到比较小的地方，我只能够这样用推测就对了。所以那是不是他们把这边的房子卖掉去那边，还是说这边是租的，那边是买的，我不知道就对了。可是就是他们有这样的一个变动。对对，就是类似这样。可是其实就我觉得有时候就是文字的东西其实会压力比较大。那我刚讲那个笔筒啊，类似笔筒这样，那我觉得有时候就笔筒或者是物品或者是衣服，对我来说可能比较就是它别人比较是物，就比较单纯一点，它可以作为它可以独立存在，对。可是今天如果是那个人的书信的话，
对对，因为其实我有看过一些照片，就是照片被丢出来，对，我也会照片，我也会尽量不要碰比较好。我自己会有，因为我知道像三重以前那跳蚤市场，他们会卖一些以前的老照片，我以前有看过。对对对，可是就是因为就是我其实我还是会，因为我这个人是还蛮好奇的，所以突然一批东西被丢出来，我就会想要知道说，哎，为什么这些东西被丢出来？因为有的是过年的话，那当然就没关系，是因为就大这个家里大整理嘛，所以很多东西自然是会。都会被丢出来，可是如果平常有很大量东西被丢出来，通常就是有，要么就是有人过世，要不要离家，就是搬家，要不然就是分手，所以我们常常也会收到，我一看就，这应该是旧情人的礼物，类似这样子就对，所以我就还蛮，我是觉得就还蛮有意思的，对，那也还在挖掘当中了，对的，我觉得很多东西是慢慢你要生根。就继续生，就是慢慢的，我现在已经是到附近的阿姨都认识我了，然后有时候他们会拿饮料来给我喝，对对对，类似就是那也有过那个一个医生太太，有一次我去帮妈妈收了拾，然后她就过来，然后就跟我说，哎呀，那个她现在变比较胖啊，她有些年轻时候衣服不能穿，想要给我，那我要不要收？就是类似，就其实会有些人是他会觉得还不错的东西，可是他用不到了，他还想给我这样子。对，那我觉得就这个还蛮好的。对，虽然他给我都是套装，结果没办法穿。你可以选到最后一个问题。啊。你说你有写书是不是？写书没有，就是写部落格这样子。哦。对对对对。出书。没有，这样啊，可以写字。你有认识出版社的人吗？那个宝平啊，那个工人作家林立清来过这里啊。哦，我知道，我有看他的书。写部落格啊，后来就把他文章收集起来。嗯我知道他的书，我有看，很好看。对，然后我觉得还好，我没有那么急，我觉得就是慢慢的，对不对？因为我觉得像就是说，其实因为自己其实没有什么文字的技巧，对。然后我觉得。如果真的要写东西，基本上要是我对，就是我的感觉，我的那种感受够深的时候，因为是你有很深的感受，才会就算你用很朴素的文字，你还是可以有东西，就是说那个东西会出得来的。对对对，那我觉得就像是我在看一些老人家吧，对的啊，我很喜欢看老人家的那个皱纹，我觉得很就是皱纹，我觉得很好看，就对了，对，我等一下我把我。对不起，所以要特别好啦，没那这要我刚刚有回答问题吗？我就忘记我讲到哪边。补充一下吗？就是因为我其实很喜欢听人家说故事，无论每一个人其实他都有一个自己的故事。就说虽然你觉得自己很平凡，但是有可能特别听到的时候会觉得不一样。就是你觉得我可能这一生就这样子而已，但是其实就是有时候，因为我常常就是会跟人家聊天，然后或是比如说跟老人家聊天，然后问他以前的事情这样子。然后像前几天，我就听到我同事说，他就突然讲出来说什么，他阿公以前就是有怎么去日本当兵，然后我就突然想到说，那你阿公不就是台籍日本兵之类的，就之类这样子的联想。然后或许有些人。或许有些人可能对这个土地是大部分的人可能就像我刚刚讲的就对这个土地是没有那么强的感受的，但是 不一定每一个人都会这样子啊。我的意思是说这其实可能可以累积吧，就是如果常常听或是你这类东西就是越听越多的时候，或许有一天它会就是它会成为你的养分，这些东西会可能改变你什么，可能比如说像雅虹那样子，因为什么样的契机，或者比如说2012年的时候，因为有去打扫民宿，后来最后他做这个决定要回家，就是帮妈妈。对，我觉得这好像就像就听了一个故事，然后他可能就是人家说的，就是说今天听到一件事情，或是你看到一件事情，搞不好他就真的会影响你下一个决定，或是你。之后遇到的什么人的时候做的一件什么事情这样子。然后因为像我就是我会常常就是
就像我说我喜欢听人家故事，或是有时候处在一个那个类似也不算窥探的视角吧，就是可能会想要拍摄一些不认识的人他的表情，或是他正在工作的时候的那个态度，或是当场的那个气氛这样子。对，就是也不是说想要讲得很冠冕堂皇或什么，但是可能当下因为有那个感动在，对，所以可能会做这件事情这样。然后我自己有一个就是有遇到一件事情，就是有一次我就在那个就是在家里，就然后就看到一本那个我爸他很年轻的时候他写了一个小本的笔记本，然后他里面有写了一个类似就是诗还是什么之类的东西，就是有点像就是写了一段诗这样子。然后看了那个诗之后，我就好像可以理解这个人为什么从那个时候开始到后来到我发现那一本本子之后的这一段期间做的一些事情或是决定，就是不知道，反正我觉得蛮有趣的。所以你刚刚就是说你会选择不去看的那个事情的时候，我就会想如果是我一定会看下去就是我会很想知道这个人发生什么事情或是怎么样之类的。对，就这样。谁英文比较好？可以帮他翻译吗？是你呀、啊！我哪有，我英文很烂呐、啊。对啊，球球可以帮忙翻译吗？试试看啊。好，嗯。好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story. I don't understand the language, but the presentation was very impressive. 虽然我不了解这个原因，但是你的呈现是非常。Also, the talks of everyone, very impressive for me. If you let me shortly, I would like to say something about my adventures in Taiwan with garbage. 我想谈一谈我的一些adventure 那个冒险在台湾，关于垃圾在台湾的冒险。First time I came 8 years ago with my wife, 8. 那年前我跟我太太来到这里的时候。My wife is Taiwanese, she speaks fluent in Polish, I'm from Poland. And without language, I needed another language, something what could to speak to me. Don't speak Chinese, living without language Chinese, because Taiwanese. I needed another language, to find another language, a visual language of Taiwan. You don't get our language, but you try to use. Okay, as I came to Taiwan, and as I came to walk, I'm a photographer, I'm graphic, so visuality is my life. And, 他是一位摄影家，然后他就是来台湾之后，虽然有一些语言的障碍，没有办法跟大家很确切的沟通，但是还试着用他的专业来理解、探索台湾。There is, of course, the architecture and nature, like tree, plants, and I paid attention for the garbage. Years ago, yes. You took some picture of garbage. Yeah. Because garbage. Let me to know something about the behavior of people. 我试着拍了一些。
些垃圾的照片，因为垃圾让我们了解人的一些行为。OK，it is a very different system of recycling of garbage in Poland and in Taiwan. You're from Poland? Yeah, yeah. 这位是来自波兰。So it was interesting. For example, my parents-in-law, parents of my wife. Parents. Yeah, parents of my wife. Yeah. They used the refrigerator to keep the rest of vegetable. Part of refrigerator. Refrigerator. Yeah, for few days. Yeah.他的那个岳父岳母，就是他认为就是台湾人跟波兰人处理垃圾的方式很不一样，他就举了一个例子，讲说，就是他的岳父岳母就是把新东西放在冰箱里。So such behavior to keep the garbage in the refrigerator, it was very, very strange for me. 他觉得有一些人，就是把那个台湾人。台湾是不是台湾人把一些垃圾放在冰箱里是一个非常奇怪的行为？特别厨余啊，第二是厨余，有一些那个。Yeah, because the garbage is picked up twice that week. Okay. 因为垃圾已经被放了好一两个礼拜了。Generally, to know the behavior of people is very good way to understand people. Yeah, to know something about behavior. Yeah, also the behavior with garbage. It's good to know something about. It's a good way for me to understand people, society.这是一个了解台湾人的行为，台湾社会的人行为的一个方式。Yeah, and 关于垃圾的处理。我们下次就会请他来讲。好吗 ？You may tell us about your story. Okay. Do a lecture for us. I would say something about my experience because I don't know the story exactly. 我想要谈谈我的经验，但是我不是很确切了解这些故事。But I feel something similar.Similar. 有些事，我感受到有些事情是相似的。I understand your story. It's a story with your mother, yeah. 还有你跟你母亲的。So it's personal. Personal, yeah. Personal story. 对，个人的故事。Okay, and for me, coming to Taiwan.With my wife, and now living in Taiwan. You settled down in Taiwan? Yeah. In which place? In Taipei? In Taipei, yeah. For how many years? Now, 1 year. Okay. Garbage are garbage, but. Okay, as I years ago, when I became collected the waste boxes, newspapers, bottles, it was something horrible for my wife. Something horrible, horrible for very something very strange.Yeah, that I collected waste. 多年前他跟他太太收集这些资源的时候，他觉得那是非常奇怪的，还是什么 Strange. Yeah, very, very strange for my wife. Why? For,
for my wife. 他太太，对他太太而言。Also for her parents. 对他的父母而言也是。But I find in this garbage something important, something beautiful. I did an exhibition in Poland with the boxes, packages. Boxes. Yeah. Bottles. Yeah. Also bottles. He thinks that it's very beautiful. He once did a exhibition in Poland about Yeah, for the visual aspects. Aspects. Yeah, pictures on the packages. Packages. Yeah, box for something like this. 包装. This picture. Are saying something about this culture. Okay, and 就是包装，他觉得其实很多包装是在说明一些关于文化的东西。嗯哼，I have to say I very like to watch on the garbage in my house.What my neighbors? 我非常喜欢看这个，我喜欢看就是这些，在我住家附近的这些垃圾。So sometime at the night, I'm going and watch for the waste things. Collect? No. Only watch. Only watch. 有时候在晚上，他会特地去看这些被丢弃的东西。Because by the way, I know something about things which was used years ago, and now so these broken things are take out. 借由这个方式，我会去看这些东西，他们是如何在多年被使用这么多年。Okay. One time, near my house, and there's a place where the man who recycled the waste parked his car, this car for garbage. 有时候，他有会看到，就有人会开着像你的卡车那样子的。And I also used to watch what is in this car, and then one time I find a few books or comics for teenagers. 他会发现，他会想要去了解说什么东西在这些上面。他有时候会发现一些书或者是一些给青少年看的那种漫画书。I think the owner now is not teenager, so give it to garbage. They maybe not teenagers, so they throw them away. Yeah, and it is like a collection. Like collection. Yeah, collection, and very very interesting for me because it's. Part of culture of teenagers in Taiwan, and you Taiwanese, you know something about some matters, but it's not easy to find something to read in English about because it's a special thing in the culture. And these comics are not sold in second-hand bookstores. so the car with garbage was only one source to know something about it. 试着帮我，因为我有点长，我有点讲过去。大概就是说，就是他认为，就是去。
观察这些事情是对他也很非常有趣，去了解这个国家的文化，然后还有一些像青少年的一些行为活动。OK， I have many other things, 因为他们不会把它卖去，他们不会把它卖去给二手店，他们不会把那些漫画卖去给二手店，他们就直接把它丢掉，然后就是有点像是只使用一次的。So again, the answer, yes, is my question. I tried to say what I learned from garbage. And my question is what you, after your story, your project, do you something learn? What you learn? 你学到从这些自由回收的经验里面，你学到什么？怎样更简单的生活？对，我想不让我会很想，我希望我可以做更。那当你看到那么多人的东西被丢出来，对，我也会想啊，哪天我死掉，我身边有的东西，对啊，也是会有一样的命运嘛，对啊，对啊，对啊，所以就因为以前开咖喱店不会去碰到这些东西，所以很多问题是我以前根本没有机会去想过的，对对对，对，然后所以就我想希望就是很越来越简单的生活，对对，然后对，然后。然后可以找到一些自己有些有兴趣的题目，我自己继续去了解。比如刚刚也有提到这个满洲国的，然后东北的，对，这个东西是我会继续挖的。对对对，因为我觉得很多东西，如果我们遗忘了，那个历史是会重复的。对，那我自己关于战争的部分，我觉得在，可是现在还东西不多啦。我觉得我或许再过一阵子，我还有，因为我知道我们那个是，就不是说。就其实我相对生命看得比较平淡一点，因为其实就是我们看到小孩子，我们就知道其实就有人会过世，其实就是这样子，对对。然后所以其实自己也是，其实对生命反而更平静一点，对对。那我也很珍惜，像我眼前有很多社区的长辈，哎，现在虽然他们其实已经有些人根本就已经不太，就是说可能重听或干嘛，可是他们看到我的时候，他们知道我在帮妈妈，所以都会跟我打招呼，我也会跟他们叫啊。可是我们这样的一个短暂的每天的短暂的打招呼，还能够有多久的时间，我是不知道的，对对对。然后就对，然后我现在我四十几岁，或许因为像医疗比较好嘛，对的，我有可能活到八十几岁，那等于我还有一半的人生，我的下半生我想过怎样的下半生，我现在也还在想，对对对对。那我会觉得就是说，就是做回收之后，它让我那个物质的欲望是很降低的，就说我一个月可以不用花到6000块吧，对，可是我还是有时候就是我还是有时候可以出国啊，对对，然后可以偶尔就会像我是会买书啦，就是说就我有看到我知道有什么喜欢林立清的书我有买，对，因为有些书我觉得就是我会想。我可能会再看第二次，因为好看的书是你看第一次跟第二次你会看到漫画，我觉得还蛮好看。就前几天我妈就跟我说，哎，你订个一扫，你还在问我能不能让给她穿，因为那个质量就还蛮好，而且穿起来还蛮舒服的。对，就会啊，有时候就会觉得，哎，有时候忙完之后我就还在家里挑货，像那个笔记本，人都不要，我都是会留着自己用。我对啊，这我就是如果你看我。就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什么就是你尽量不花，我也希望可以戒烟是最好了。我下一个目标也是要，对对，上周就可以，对对，就有些东西是可以，就是不需要去依赖的东西，对对对。因为我觉得像我们这样工作，每天可以日晒雨淋没有关系啊。要像很多人，你都是在室内，都没有晒太阳，我觉得反而比较不好。那我有擦防晒油啦，好，大家不用担心，我也是爱漂亮的。对对对对对，大概。大概是这样子，可以吗？
谢谢。那你要不要讲一下？因为时间的关系。就大家没有问题，我们就现在就结束。然后大家能不能来到前面挑一挑？我今天很重哎，不要让我再全部带回去，好不好？我这个这样背，而且我家住四楼，我等一下回去还要爬四楼。来来来。